陪嫁于你。交出那个女孩，你就能活下去。不，你宁死不救！你的命，我徐臧保了。狂人砸剑！臭小子，别挡道！不好，有马匪劫镖！哪个不长眼的，敢劫我们虎威镖局的镖？停！停！使尽钱包！你不要过来啊！不留活口！去看看收获。好嘞。二当家，这箱隋阳珠可全是100年的品质，这回大当家定能突破4将。哪来的小乞丐，居然还敢过来？这小乞丐一动不动的，该不会是吓傻了吧？今儿我们心情好，饶你一命，赶紧滚蛋！东西留下，我不杀你。啊！从来只有我们金钱帮打劫别人，你倒胆大，一个没入境的普通人还敢玩黑吃黑？嘿嘿。来，照这儿打！怎么怂了？刚才不走，现在可没得走了。我给过你们机会了。这小子好快的剑！一起上，杀了他！无警的小鬼而已。狂人砸剑！来！哈！这怎么可能？生时以星辉修炼，死后魂入星海，一切归元。
品呢？还好吧。大丰收，大丰收！哦，还有改造过的古文明武器。这招打得有点样子了，但只是形似。我说过，不能留活口。金钱帮之所以能霸占13城，无非是因为他们的大当家半只脚踏入4境。你现在不忍，明天金钱帮就能找上门来。那我现在去追？就算追上了，也是一脸狼狈。你现在是蜀山的小师叔，辈分与我齐平，怎可自毁身价？什么小师叔？明明是你硬塞给我的。追也骂，不追也骂，你到底想怎样？我想他像我19岁那样，聪明睿智，功法超群，能一剑削平几大圣山的山头。我会努力的。把这些隋阳珠都吃了。哦，都吃了好几百颗隋阳珠，连破8境才会用到的紫玄珠也吃了1000颗，怎么还破不了出境？宁毅的修行资质远超常人，但他的特殊饕餮体质，真是不知道是福是祸。想破境，有的吃呢。劳师傅费心了。说了多少次，不要喊我师傅，我是拜师收徒，你就是我的师弟，得叫师兄。哎，等等，银子得放我这，不然你又拿去买酒。我们都欠3个月房租没交了。管钱是大人的事儿，小孩子还是乖乖修炼去吧。姓徐的，没大没小，叫叔叔。叔什么叔？你是我爹的徒弟，敬师如父，换算下来，你就是我平辈。把钱交出来，再不付房租，我们就要睡大街了。什么人？嘿嘿，哎笑，哎笑，嘿嘿嘿。他什么时候到的？我竟没发现。自己人。他是蜀山暗宗的密探327号，来给我送情报的。小师叔，您还活着？废话，情报给我，你可以滚蛋了。嘿嘿，最新情报给您，小师叔，温涛师叔没日没夜的盼您回去，都快疯魔了。回去转告他，最多1个月我就上山了。恐怕等不了1个月。听说您之前在西岭被砍，温师叔押1000两黄金，说您可以绝处逢生。明儿你没上蜀山，他就要去剿匪还钱了。他怎么不赌1万两？我巴不得他输光了，去给修仙盟扫茅厕。这啥？修仙盟主大儿宿醉青楼之我见。拿错了，是这个。沉溺于酒色。327号，你拿我开涮呢？这回绝对没错。哎呀，你怎么烧了？重要的事情只能记在脑子里。你怎么还没走？小师叔，没想到孤寡老人如您也收徒了。老人？这孩子一看就是人中龙凤、万中无一的奇才啊！未来必定顺风顺水，大放光明。也没有你说的那么……小师叔几乎把人族的修行圣地都得罪了个遍，小师妹跟着他真是受苦了。但没事，回到咱们蜀山就没人能欺负你了。喂，这是我替师傅新收的徒弟，是宁毅。看仔细了，不是丫头，是他。您居然将戏血剑给了他？他既是蜀山小师叔，自然得用戏血剑。一个出境都没破的小师叔，要天下大乱了。明天有批仙灵城来的货，途经10里外的荒岭，金钱帮会倾巢出动，截下这批货。局势混乱时，
你有10个呼吸的时间，找出这批货中最珍贵的东西，把它吃掉。然后你就能破开出境，踏上修道路。有话直说。之前，你为什么会被修行界追杀？怎么，待一起这么久没问，现在突然好奇了？随口一问，你也可以不说的。他们屠了丫头满门，我为了报仇就去杀了他们。现在，他们的子孙后代再来杀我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故事。想听故事，总要给彩头吧？老规矩，能撑过6场就告诉你。不错，身手长进了不少。进来吧。他们为什么要灭丫头家满门？你应该知道边界防护阵吧？知道，那是抵御妖族入侵的屏障。裴家没被灭族前，就是由他们守护法阵。哼。裴明修行天赋极高，又广施仁义之举，受到众多修者的追捧。但整个修行界以修仙盟为尊，修仙盟主不允许出现威胁他地位的变数，而修行界也不敢违抗盟主之令。他活了600年，是最接近不朽的存在。为了拿捏裴民，老盟主还想让丫头嫁他的3儿子，也就是修仙盟近期刚上任的天煞堂堂主。什么？这桩破烂婚事，我不同意。裴民也不同意，所以就有了10年前的裴家血液。我去得太迟，只来得及救下丫头。之后的事你也知道了，我带着丫头四处逃亡，遇到了你这个西里庙的孤儿，在追兵赶至时，暂将丫头交付于你。结果你们就此跑没影了，害我以为丫头也遭遇不测。当时我觉得留在附近太危险，就想着跑远些，远离祸端。好了，睡前故事结束，早点休息，明天还有正事干。哦，我还有最后一个问题。明天那批货的主人恶贯满盈，货也是不义之财，你就放心大胆去吧。明天。宋琼大人，这一片匪灾严重，咱们是不是要做点防备？不然出了意外，东西送不上蜀山，三少爷那边不好交代呀。眼开你引入四境，还怕一群乌合之众？您是大修者，只差一步就能破开10境，点燃命星，自然有大能耐。我是怕匪徒狡诈。有情况。
太大胆！守住最后一节车厢的货，等宋大人回来。是。你恐怕没命等了。不好，是金钱帮的马匪！啊！有我燕开在，你们休想！嚯，黑吃黑啊！这么多人抢，看来东西是真的价值连城了。我现在下去吗？速战速决。每次都是这样。这方圆3000里都是蜀山地界，你们在这儿劫了天煞堂的货，就不怕同时得罪蜀山和修仙盟吗？让我们劫货的大人物可不怕这两头。你们是二少爷派来的。我开光之时。吝散的乞丐，昨天就是他劫了我们的货，还杀了兄弟们尔尔当家。这么多隋阳珠和紫玄丹，这里有暗格。千年隋阳珠，终于踏入出境了。还有夹层。这是不好！区出境，岂能几次三番唤我金钱帮号使，杀我这么多兄弟，就是靠着那把剑的威力吧？交剑，我留你一具全尸。狂人砸剑！怎么可能？
为什么这个月的病提前发？蜀山的瞎子叔叔怕是赶不及送药了。药，我的药。我要你的那样东西。小姑娘，你打算折腾老头我到什么时候呀？走不了的。宋琼、宋无敌，你好歹是西境祝家的座上宾，停留10境30年的修行者，哼，怎么会给人当一条看门狗？我是看门狗，你又算什么？不也在替你背后的主人放火咬人？你，哼，你年纪不大，就半只脚踏进7境，我猜应该是无极堂主修仙盟的2少爷派你来的。只有他不想3少爷与蜀山交好，那你是否过于自信，就不怕回不去？我是东境寒约的弟子。妄言！寒约贵为东境势力之首，的确样子禀报让人害怕。但这是西境还是蜀山地界？你死一阵，寒约只会去找蜀山麻烦。说得好。你竟是破开10境的星君！啊，前辈可是蜀山的奇秀星君。你不行了呀！现在我们一起出来，人都先冲我打招呼。就你话多。蜀山看来替修仙盟的2位少爷背了不少黑锅，然后这笔账又被算到我头上。我就说，这些年追杀我的仇人怎么越来越多？你难道是徐前辈？姓徐的可太多了，你在说哪位？自然是徐藏，徐前辈。唉，有眼光。我确实是那位英姿飒爽的徐前辈。哼，我知道你，宋琼，一个活得很久的废物，100来岁还停在10境，再难寸进，不如死了了事。你这10年一直跌境，都跌回7境，没什么资格说别人废物吧？徐前辈，我愿放他离开，此事可否接过？不必在乎我。想杀就杀，记得动完手后，顺便把你自己也解决了。前辈，能放我走吗？不能。那我就斗胆一闯。剑阵！杀千里！哼，徒有虚表。寒约是南疆鬼修，你修行的路子和他不一样。
说吧，你到底师承何处？我是落日谷的人。落日谷从不掺和修仙盟的事儿，你违抗祖训，回去老实领罚吧。没听明白？我不杀落日谷的人，你也趁早跟无极宫断了联系，免得给师门蒙羞。徐前辈，水月师叔一直在等你。你为什么不愿见水月师叔？因为没必要，天天被人追杀，我很忙的。可是我不杀你是给水月面子，但你要是没完没了，我不介意送你上路。哎，走了，老二。别叫我老二，要叫二师兄。好的，老二。二师兄。你看看你，都快把人小姑娘吓哭了。二师兄这份怜香惜玉的心，师弟这辈子都学不来了。水月星君要是知道你今天说的话，一定会哭得很伤心吧？你这么无情，我这么温柔，为什么没人喜欢我？青燕的病好些了吗？你少给我转移话题。师姐的药应该有点用吧？药只能让他不那么痛苦，没办法缓解病症。他每月15还是会犯病，离他发作还有几天。我打算剿完附近的马匪就去送药。不过，你刚才收了很多宝贝，是不是？出来这么久，丫头该着急了。老二，回见。嘿，我就是因为你才欠一屁股账。你再晚一天回来，就是老三赔穿底裤了。你给我站住，把东西留下，补5分。怎么还没回来？有姓徐的在，应该不会出事啊。等不了了。要是被我逮到，要他们好看！两个不省心的大头鬼！哼！都给我等着！被我找到，要他们好看！这里刚刚经历过一场大战。散鞘在这，人呢？哎，你们给我等等！为什么不能带我一起去？都去了，谁做饭呀？乖乖在家等我们。放心，不用担心我们。晚饭前一定回来。骗子！名义，姓徐的，我才不是你们的主饭婆！名义，活着就应我一声啊！散鞘，他和劫货的乞丐是一伙的。就是他们害得我们没完成三少爷嘱托，只能趁夜逃命。我们不能放过他。来，是大当家。这是什么情况？
姐怕你啊！有意思。糟糕！有意思的丫头，你们去把她抓回来。好嘞。抓活的。你跑不了的。救我！丫头，等我一会儿。你叫宁毅，我记住你。敢动丫头，我也记住你了。不管天涯海角，我都会找到你。我们有缘再会。我们撤。小鬼，我们没完。跑掉的人要不要处理？总要留人回去报信。我很乐意看到那2个孙子狗咬狗。三少爷这回可真是赔了宝物又折了面子。就凭他也想教好蜀山？这些东西师姐不会收，我代为结下，让宁毅吃了，也不算他们白来一趟。唉，你真要让宁毅当蜀山小师叔啊？戏血都给了他，当然是认真的。三少爷不会同意。不需要他同意。等把宁毅带回蜀山，我会闭死关。闭死关？如果死了呢？我是徐藏，怎么会死？这里是……您终于来了，请过来，少年。怎么又是这个地方？白骨平原需要新的主人，我们都在等您成为不朽。你们在说什么？啊！说清楚再走啊！不要杀我！宁毅，醒来！这是什么情况？方圆百里游荡的星辉，
都被你一夜吞干净了。你用了蛊敌？我不知道。你之前吃了那么多丹药才入初境，现在一夜之间就入第2境，这枚蛊敌，你真不知来路？这是母亲留给我的遗物，自我有记忆起，蛊敌就在身边。但我刚才做了个梦，白骨平原是蛊敌形成的吗？把你昨天遇到的事情说一遍。大致就是这样。所以，你吃了2颗珠子，一颗极阳，一颗极阴。对啊。那颗极阴的珠子是南疆鬼修才能吃的随阴珠，不服以鬼修功法吸收就是个死字。还真是愣头青，什么都敢吃。当时确实快死了，我当时拼命消耗星辉，才好受一点。后来，跑到一个叫改叶寺的地方，遇到名姓徐的姑娘。什么？你遇到了谁？遇到了徐姑娘，徐青叶。没打招呼就出门，等丫头买菜回来，找不到我们，她会着急的。给她留了字条。混蛋呢！把车划成这样，得赔房东多少钱呢？是宁少侠吗？不好意思，还是我。药，这是最后一次药，你18岁了，他们马上会带你去仙灵城治病。徐姑娘，嗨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想来就来了。那接下来就交给你了。宁少侠，你真的来了？我说过，有空会来看你。他很好看吧？可惜有病。你吞下阴珠而不死，是因为他给了你常人无法比及的灵辉。修者入了命星境，才能将星辉转化成灵辉，它能化解一切痛苦。只要你还剩一口气，怎么都能救回来。灵辉越多，冲击涅槃也就越顺利，离成为不朽也越近。但也有人不入命星境，也能转化灵辉。在你之前，还有个洛家山主扶摇，在他的修为足够压制灵辉前，终日不能见光。因为灵辉遇光则生，会撑破他的身体。你体内的灵辉比扶摇还多，还在不断繁衍，于你却是莫大的痛苦。二师兄给你送了3年的药，却始终无法治愈你。哦，你是？我是坏人。顾前辈。顾什么？唉，还是被你认出来了。我确实是带你来这治病的帅气逼人的孤剑客。多谢前辈救命之恩。3年前，我用师姐的药救了他，将逸散的灵辉凝聚成液滴，这样他能多活一段时间。但这么多年，药效也在减弱。你的病看起来好些了。是的，多亏了宁少侠。
宁毅，用你的骨笛试试。得罪了。这里就是灵海吗？灵辉水地。你放轻松，我看看能不能帮你。他体内有43滴灵辉水滴，所以我才说他的灵辉不稳定，时常扩散。你来改业寺3年，服药36个月。如果每月产生的灵辉稳定，丹田内只会有36滴灵辉水滴。灵辉不可掠夺，也无法化为己用，但骨笛却有能吞噬灵辉的奇妙能力。感觉如何？非常舒服。从来没有过的感觉。你现在还不能出去。沐浴阳光，你体内的灵辉便难以压制。我帮你治病，很快你就能沐浴阳光的。真的？相信我。多亏徐清客师傅献计，我和道宗的2位阁老谈了3天3夜，总算说服了他们推出新领袖。为3少爷排忧解难，本是在下职责。只可惜，虽得道宗另眼相待，却没能见到4宫中最强的紫霄公主周游先生。若能劝动周游，就不怕二哥身后的寒约了。区区鬼修与大道不容，成不了气候。未来必是周游的天下。寒约手段暴虐，已将东晋势力拧成一股。如果我们不能统揽西境，就永远不是2少爷对手。如今，我们虽然招揽了小无量山和剑湖宫，但还是比不过紫蜀2山。据传，他们身后有不朽。不朽。所以，你要是能说服这2大宗，西境势力就全掌握在我们手中。西境，蜀山和紫山都对修仙盟有怨，很难说服。哼，蜀山的前山主赵蕊是有名的神算子，留下谶言全部应验，所以我才6爻卜卦，阴神遨游赵蕊遗符。我看到了2句没流传出去的谶言：人族天下将被一位徐姓之人点起燎原之火。徐藏这10年确实在各地点了不少火，可惜赵蕊虽有惊天伟地之才，却没能突破大西，不朽之路果然遥不可及。第2条，蜀山持系学者，列位小师叔，
天下大事，为之裨益。看来我得尽快成为蜀山的小师叔了。宋琼死了，二少爷竟派了10境以上的人出手，不止一拨人，前面的高坡也有打斗痕迹。用刀的是附近最大的匪帮金钱帮，还有一名用剑者，身份不明，未满10境，应该不是二少爷的人。哼，安排2拨人马截获，二少爷好大阵仗。主仆，这里是蜀山地界，不要闹事。哼，你郑奇怕蜀山，我可不怕。千手瞎子和赌棍加起来也就3人，能敌过我剑湖宫？你我都是为天煞堂办事，既要拉拢蜀山。看来你们小无量山真是被徐藏杀怕了。蜀山若要臣服天煞堂，就该拿出诚意。货在他们地界丢了，我们就算闹出动静也占理。堂主，货丢了就丢了，反正我们会找李白金算账。但要是有其他人搅浑，他就该死。堂主也知有人混入。哼，找到他，解决掉。是。什么人？是金钱帮的人。之前为二少爷办事，我身不由己，但现在我想活下来。我知道一个很重要的消息，只求三少爷给我一个机会。那就先活着到仙灵城。那人叫什么？从这一刻起，他改名公孙。我会给他一个新身份，让他在仙灵城生活，直到我们下一次遇到。想不到这34滴灵灰，竟能一举助我入3境大圆满。哪怕现在遇到高出我2境之人，也可一战了。你体内的灵灰水滴已经全部取出了。我之前听二师兄说，近期会有人来接你。那人是我哥哥徐清客，他是修仙盟3少爷的军师。之后我会随他去仙灵城。怎么了？我听说，修仙盟的大少爷师承修仙盟军师袁纯先生，而2少爷背后有东境之主韩约，3少爷却只是拜了位名不见经传的普通谋士为师。3少爷的师傅就是我哥哥。宁少侠，你之前说过，只要取出体内积攒的灵灰，我就可以出去看一看外面的世界。
我真的可以吗？相信我，也相信你自己。阳光，清风，我真的可以了。怎么了？外头来了不少人。你回房，我出去看看。安宁，少侠。怎么郑奇也在？执法长老，怎么了？这少年瞧着面熟。宁毅，你可知我是谁？不知道。无礼！这是修仙盟中天煞堂的堂主，也是老盟主最小的儿子。人人见了都要尊称一声三少爷。哼，都说三少爷是孤家寡人，结果出门还有剑湖宫和小无量山随驾，看来很多传言都是假的呀。宁毅，你敢劫本堂主的货，这是死罪。不要！你不该出来。我不放心，你是好人，不该死。哥，宁毅先生救了我的命，是我的恩人。啊？你压制了我妹妹的灵辉。你是蜀山弟子。我妹妹很好看。那我希望她的身体没有出现别的变故，不然你会死得很难看。看到妹妹病情没有恶化，这是好事，也让我对蜀山的印象变好了。哼，你的命比货值钱。放心，堂主不追究了。待徐姑娘启程，去吧。保重啊。隔音阵法，给他一点教训。哼，一剑秒了他。那你就来试试。
一招就击败了4境修者，你的星辉很强吗？你才2境，刚拜入蜀山。我这批货本就要送上蜀山，你既是蜀山弟子，劫货和打伤小无量山弟子之事都可以一笔勾销。这天下所有的规矩都可以为蜀山中人让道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即将成为蜀山小师叔，自然要庇护蜀山。蜀山小师叔，徐臧，你杀我小无量山47位同胞，这笔账如何算？那就凑个整数吧。杀神！徐臧，留你一命，回去传个话吧。我徐臧改日必登门拜访。小无量山弟子听令，结界阵，今日必报此仇。天术、天旋、天机、天拳。无量四星杀阵。正奇一个10境的大修者，竟对2境的小修行者用了4星杀阵。他的剑，杀了他！跟在我身边很难活下去。你只有变强，才能将修仙盟规矩一剑斩断。4星回位，灭！小无量山，知道这是谁的地界吗？蜀山又如何？破阵！蜀山地界，休得猖狂！我们在感业寺有过一面之缘，还记得吗？哼，我是你2师兄，小师弟，站我身后去。我倒要看看还有谁敢动你。齐秀，这是修仙盟的3少爷李白林。哼，那又如何？哼。
你们可以一起上。齐秀星君，你真要与天煞堂作对？你们的废话有点多啊！你放肆！你认出了宁毅的戏血剑，还想杀他？是觉得他死了，你就能得到戏血剑传承，当我蜀山的新任小师叔？哼，那我现在告诉你，不可能，蜀山不认你。狂妄！哼，各大宗门的这一代圣子，大多停在第8境，我却是9境巅峰，随时可入10境。如今道宗低头，西境2大宗门归附于我。哼，蜀山后山藏有再大背景的人物，能大过我父的修仙盟？哼！护道者，来！遵命。这是什么？老盟主的3个儿子都有超越命星境的大修行者护航。李白灵用玉佩召唤，守护他的大修行者的意志到了。命星境，哼，修行到10境，点燃第1颗命星，便入了命星境。等点亮3颗命星，则可冲击涅槃境。李白灵的护道者点亮了3颗命星，半步踏入涅槃境。齐秀，一缕护道者的意志就能逼你至此，等他真身前来，须臾就能要了你们的命。灭了他！蜀山不低头，我就打到你们低头！大道无情。宁毅，想。是何人胆敢破我护道法魂？终于来了。师傅，叫师兄。你知道什么是护道者吗？现在是说这个的时候吗？狂徒灭！刚好遇到了，就顺便讲解。人族天下的修者一向尊重上古之神，而修仙盟主也是凭着上古蛮神的血脉受人拥护。这些慕名而来的护道者，都是万里挑一的天才。有些人大概只想为蛮神后裔效力，有些人则想换取享之不尽的修行资源，尽可能活满500年大限。但他们无一例外都放弃自由，甘愿被李白灵这些小辈驱使。不是说徐藏这些年一直在跌境，为什么还能将护道者分神打成这样？
他身上的星辉少得可怜，只剩5境。只剩5境，还能一剑击杀命星境。糟糕，是护道者的残灰！劫护阵，搞定。接剑。好，这就是蛮神血统，也不过如此。过。不好！三少爷，你可以再叫几个护道者过来，我不介意一并解决。你以下犯上，其罪当诛！哼，我这10年做了什么，你不知道？你爹杀了我师父满门，我可是奔着颠覆整个修仙盟去复仇的。你怎敢？我为什么不敢？西藏，我记住了。居然逃了，我还以为他会把境界更高的护道者叫来。啊，这……那块玉佩里藏有传送阵法，他会仙灵城了。这东西不要轻易示人。正气道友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我哪知道？哟，他看过来了，怎么办呢？闭嘴！你好像追杀过我。没错，就是你，那次留下传话的那个人。那这次你就自己看着办吧。我明白了，无需你动手。是堂主。宁小师弟，扶我一把呗。二师兄，你是真虾还是假虾？还能不能走啊？废话。哼，我托三师兄照看丫头，你要还能走，就过去一趟，接丫头上蜀山吧。放了他们吗？剑湖宫跟我有仇，但他没追杀我，放了吧。真要今天去啊？没时间了。至于那些离得远的，算他们走运。宁毅，走，今天给你上最后一课。哦？什么最后一课？跟我走就行了。唉，这又何苦啊？久闻剑湖宫大名，蜀山徐藏前来拜访。
何人敢来剑湖宫猖狂？呀！厉害了，简直是人形暴龙啊！是徐藏，是徐藏，是那个杀神徐藏。徐藏，你当年杀我剑湖宫11人，如今又打上山门，是真要把脸皮撕破？早在你们围攻我师父，派人追杀我的时候，就应该知道会有今天。10年前的旧账，你非要今天来算？是啊，今晚星辰漫天，特别适合打你们。在下公主柳石。当年剑湖宫只有仙师1人参与围剿裴民前辈，他也死在了裴前辈的剑下。后来您为师报仇，找各圣山麻烦，剑湖宫没有阻拦，更不可能派人追杀。这当中是不是有误会？我杀了苏苦，死前他承认受人指使。什么？徐藏，苏苦刚点燃第1颗命星，是我执法殿未来的希望，你怎敢？哼！不把主使者交出来，你们都得死。我是派人追杀过徐藏，但没让苏苦去啊！不是，我没派人。公主，明明杀了老公主，那可是您的师父啊！公主报仇！柳石，你个孬种！为安抚徐藏，竟然杀了一位命行境大修者，真丑！徐藏，你辱我剑湖宫，杀我同胞，早晚有一天，我要手刃！柳石，你！谁还有异议？剑湖宫不比其他圣山，一共只有9位大修行者，如今死了3个，算给你交代了。你放心，其他山门只会比剑湖宫更惨。你还不满意？剑湖宫与我的账结了，可苏苦和宁毅之间的账还没算呢。苏苦已经死了，可他怎么说也是剑湖宫的人，你这个公主也该为他赔偿一些精神损失费。哼，苏苦可是差点把这个可怜又无辜的小孩杀了呢。拿去。哇，10颗千年随阳珠，1颗3000年妖君珠胎，有点出息。听说剑湖宫有安魂养神的蓬莱神丹。姓徐的，不要得寸进尺。哼，开玩笑而已，以后多照顾下这个可怜又无辜的小孩就行了。这是你徒弟？怎么可能？我要收了徒弟，会狠心带他一起来。哼，等以后我死了，岂不要被你们追到天涯海角，千刀万剐？剑湖宫的，你们都听好了。为什么我10年前可以打得你们抱头鼠窜，现在依旧能把你们踩在脚下？因为我曾是戏谑传人，蜀山小师叔。蜀山小师叔天下第一。哼，他宁毅就是蜀山现在的小师叔。太尴尬了吧？哎，你确实是不可多得的剑道天才，我忽然理解牵手了。要是剑湖宫有你，纵使背上整个天下的骂名，又算什么？不好意思，徐藏只有1个，
你要真想要，师姐应该不介意让剑湖宫并入蜀山。你的情况很糟糕，越跌境，剑气越不受控制的溢出。你要把全部星辉转为剑气？啊！难道你要？哼，一切都在今夜有个了断。啊！是阵法！小无量山的人来了！徐藏，可找到你了！父海星君，他竟带来了大眼剑阵。徐藏，你速带宁毅离开！完了！徐藏，你死不悔改！当年你打上小无量山，我放你一条生路。如今你却杀我执法长老郑奇，恩将仇报，其心当诛！哼，那就来试试吧。父海，修仙盟曾立下规矩，修为抵达星君者，不得轻易在他人地界出手。刘石，你虽点亮3颗命星，却苦守剑湖宫，从没有过外出猎妖的实际，也难怪被徐藏打上山门，就害怕他连杀2位大修者赔罪。窝囊废，真是个窝囊废！窝囊废！胆敢辱我剑湖宫公主！这就是李白林招揽的势力，还没对抗东境宗门，就自己打起来了。先手与我有恩，所以剑湖宫不会与蜀山为敌。那2位大修者违背我的意愿，我自当清理门户。你怕牵手，我可不怕。我小无量山阵法万千，就算牵手能破1、2，也破不了所有。那你就不怕修仙盟定下的规矩吗？哼！徐藏，我们来日方长。来日方长，由不得你！徐藏，不要！宁毅，看好了。不好，大眼剑阵又被破了！布阵，不要慌！徐藏，狂人砸剑！你的修为跌到了3境，你这些年燃烧星辉、消磨剑气，是要向死而生，冲击涅槃境。宁毅，你杂剑一式只学到皮毛，如今可领悟精髓。很好，那我们继续吧。我们还要去哪里？徐藏，
那么多星君止步涅槃境，没了剑气和星辉，怎敢轻易打死伯恩？你必死无疑。没事。山主，福海师叔与众多弟子无一生还。罪魁祸首上门领死了。众小无量山弟子听令。是，山主。徐臧，今天必死。我会向你演示毕生绝学，能学到多少，看你的悟性了。结阵！结阵！四象两仪剑阵！破！哼！天罡北斗剑阵！出魔！归元剑阵，万千剑阵，不过如此。正负剑阵被破，剑阵被破，剑阵被破，剑阵被破。天罡地煞剑阵，结阵。破阵！你过来领我一剑，我可以放过他们。哼，你不敢？想让他们消耗我的剑气，好让你有活下来的可能。哼，小无量山有你这么一位山主，真是倒了血霉。你死气入体，活不过今晚。要是你找个荒郊野岭躺着，现在不会有任何人流血。哼，要是当年你没去找裴民，而是找个荒郊野岭躺着，同样不会有任何人流血。强权者惧怕更高的强权，等清算的时候再害怕，晚了。我愿给出剑湖宫同等的诚意，我们接过旧怨，如何？我只要一样东西。哼！东西已取，旧怨一笔勾销。山主！山主！山主！不能放他走！列阵！来！列阵！为山主报仇！师叔，徐臧杀了山主！徐臧，你好大的胆！野火落魂剑阵。世人都说徐臧嗜杀，可他从未伤及无辜。反观这些名门，嘴上喊着替天行道，转头就以弟子神魂填补杀阵。停手！徐臧，你长本事了！哼，千手师姐，我要真有本事，现在杀的就是修仙盟主了。大胆！你杀了护道者，我都快死了，有什么杀不得？
山主常裴明，许葬常富海。当年种种，今日剑下已经了结，还有谁不服？那么，这件事儿到此为止。这孩子从接回来就没消停，几道菜冷了热，热了冷，等老四回来。你，丫头，你爹的仇，我只能报到这儿了。我还有几句话交代你。我给你做了一批剑，都是用最好的寒铁打造，猎弓也换成了蜀山的小寒。这盆万年青我很喜欢，你要照顾好它。既然这么喜欢，就自己去照顾，干嘛要托付给我？因为我要死了呀！祸害1000年，你才不会死！丫头，徐子，你起来呀！不要开玩笑了。我再也不气你了，以后我会给你买好多酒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怎么才能救他？我暂时稳固了他的心灰消散，你还有何遗愿？我想去紫山见他。紫山研究生死禁术，是所有势力中最神秘的一支，也是4境中最可能藏有不朽的宗门。紫山中人极少入世，如今的紫山山主因为一直寻不到顺心意的弟子，所以封闭山门，谢绝外客。可我们现在进来了，竟是没有启动，山主默许了我们的到来。徐葬，紫山的山主是女人。10年前，我唯一的弟子因你而死。4境各方势力都来找紫山麻烦，到了如今，你还不愿给他一个安宁？我杀了小无量山主，下届大朝会，小无量山会从修仙盟中除名。日出前，我想见一下他的墓。哼！前辈不相信，晚辈只能献丑了。徐葬，徐葬，你就这么急着魂飞魄散吗？走吧。前面的路，我自己走。丫头，你爹给你留了一样很重要的东西。现在，我交给你了，要好好保管。裴明大人的剑藏，
他把剑藏给了你，没在天都那一战用。你我都知道老盟主的修为，用不用剑藏，结局都一样，还不如留给丫头，当个念想。不要！你爹只希望你能活得快乐一些，远离纷争，当一个普通人，好好照顾自己。做你想做的事，不要让自己后悔。你和我们不一样。红灵，我来了。你后悔过吗？为救裴家后人，舍弃了他。听说徐藏杀了剑湖宫3个命星大修者，就连小无量山也被他踏破，伤亡惨重。真的假的？他上回被几大宗门的大修者们堵在西岭，还要咱公主去救呢。我可是听我表舅的弟弟他邻居的妹夫说的，人在修仙盟当差，说徐藏还杀了3少爷的护道者。3少爷狼狈逃回仙灵城时，好多人都看到了。切，越说越离谱。哎，我说的是真的。还有呢，你们继续听我说。公主居然出关了！上回公主出关，还是为了救徐藏啊？那是徐藏的命盘。命牌破碎，徐藏死了。公主，蜀山已经封山，对外的消息是徐藏还在闭关。有话直说。都说徐藏动剑湖宫和小无量山是为宁夷造势的，托徐藏的福，这位新晋的蜀山小师叔已经被修仙盟的军师元尊先生列为星辰榜第1位，站在了所有年轻人族修者的头上。这星辰榜可是10境以下的修者排名榜，听说宁毅连4境都没有入，他凭什么？宁毅，西岭初见，我就知你有朝一日会被天下知，没想到是以这样一种方式。
哥，你站起来试试。如果哥哥练出来的巨人不是牵手，而是牵脚，会不会跑起来特别快？不可分心，初胚若凝聚失败，很容易走火入魔。初胚凝聚。他看起来很痛苦。星辰巨人的功法和狂人杂剑同出后山禁地，修行门槛极高。虽然与星辉境界无关，但非常注重修行者的体魄。如果他体魄强度不够，就无法凝聚初胚。我答应了丫头，要为她报仇，还要解救苍生于水火，让他们不再受修仙盟欺压，怎能止步于此？法相已成，初胚凝聚成功了。多亏我每天做好吃的，哥哥才能成功凝聚，这里面也有我的一份功劳。你才入4境，就吃完了剑湖宫送来的全部资源。听徐藏说，紫霄宫的周游曾想收你。是。可那小道士说养不起哥哥，还埋怨哥哥是个喂不饱的饕餮。周游养不起，蜀山更养不起。啊！山主大人，您别赶哥哥下山，要是哥哥走了，我也得走，以后都没人陪您说话解闷了。而且我们只怕出了蜀山，就会被仇家找上门。您忍心看您疼惜的贴心小棉袄身首异处，香消玉殒吗？你哥哥还用我赶？他成天学些寻龙走穴、风水堪舆，怕是等不及去祸害其他宗门了。我的目标一直很明确，只祸害修仙盟。过段时间就要解除封山了。唉，到时蜀山会来很多大人物。哼，对付他们还是绰绰有余的。真让他们走？啊，丫头可是个宝啊！半个月才能讲完的风水经文，她2天学完。布下的99座风水大阵，看一眼就能破除。凝聚星辉的速度也比宁毅快。一起学入微剑术，宁毅还在控制星辉，丫头已经能砍倒满山铁树了。你们能拿出足够的修行资源，他们可以不走的。那道剑藏是裴明留下的血脉之力，会随着丫头的修行一步步解开桎梏，她的未来无可估量。饿死了，饿死了！哥哥，你要吃炭烤猪蹄、葱爆羊肉，还是牛肉火锅地三鲜？天凉了，蜀道要及时割晒。农忙真的很累，手脚慢了，就会影响来年稻收。你对这些很了解。成为教宗前，我一直吃百家饭长大，帮村里人干活。教宗大人，有何吩咐？告诉他们，这些稻谷道宗要了，买下来送给附近的百姓们。除此之外，一户人家3两补贴，家有老幼的多贴3两。是，愿道宗与他们同在。道宗的存在是为了辅佐修仙盟，让人族变得更好。
是，但商人教宗没能做到，希望你能做好。我知我因此而生，未来也将奉献心血，让世界变得更好。蜀山的徐藏，就常侍在这山中吗？徐藏。教宗来了呢。咦，这不是那个小道士吗？什么小道士？周游先生和徐藏可是同辈。他看起来也没比我大多少呢。云烟谷来人了，走。教宗大人，云烟谷向您致以诚挚的问候。缥缈宫风阙，剑阙，向您致以诚挚的问候。愿道宗与你们同在。我们不去参加葬礼吗？哈哈哈！徐藏这个祸害，自有天来收。真可笑，他竟会死在自己的剑道下。紫山山主为什么要动用紫山秘术保存徐藏的尸骨？徐藏不是害死了他徒弟吗？不要拦我非得教训你！什么人？背后一人是非，就是弦月谷做派。我们乃弦月谷左右执事，哪里来的小鬼胆敢？可恶！不是不动手，但我忍无可忍了。不过这样不好，不要学我。走吧。啊，你赖皮！我们接下来要去哪儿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里呢？我们又能去哪里呢？雨停了。你这是在告诉我们，应该去那里吗？
没事吧？这张符箓是进入赤令，这里是后山禁地。古迪为什么要带你来这？不知道，但古迪想让我们进去。你们留此，继续哀悼。是。教宗大人，这不是下山的路。随处走走。教宗大人，这是违反条例的事。我只是想散会儿步，也无不可吧。只要教宗大人想去，就可踏遍人族天下的任意地方，但得等我们人齐协同保护。你的安危至关重要。千手大人是人族感知第一的修行者，如今来了众多大修者，谁敢冒这个险，在这儿刺杀我？教宗大人，请稍后，安全起见，我去把周游先生喊过来。教宗大人，请您稍等片刻。周游先生随行，是为了参加徐葬的葬礼，而不是当我的随从，就不要打扰他了。也别再说不服规矩，我不喜欢。千手的魂海笼罩了蜀山，这里很安全，不要担心，陪我随便走走吧。是，教宗大人。那是蜀山的后山禁地。没错。那也是教宗大人的埋骨之地。道宗的小圣人印，结界可以屏蔽大修者们的感应，整个过程很快，痛苦会有一些。您就不要搞笑了。但您是众生的领袖，总不会畏惧这些吧？你体内神性溢满却不散，拿捏的恰到好处。如果踏上修行，会比大多数人顺利很多。只可惜道宗死规，教宗不可修行。
不了的。我不知。云烟谷的清风弗兰掌。丫头，好烫啊！啊！地府的百枯手，照顾好他。我是个小鬼，谁都别想走得掉。以物隐身，是南疆鬼修的风格。可只有缥缈峰的修者，才讲究脚步站定。你虽然只有4境，却懂诸家所学。如果用蜀山秘法将教宗杀死，我们就跳黄河都洗不清了。你这家伙的手段也太过明显了！只有道宗大修，才拿得到小圣人印。教宗大人，你真不知他来历？不知。看来，道宗内部也不如表面和谐。看你们聊得这么起兴，不如黄泉路上做个伴儿。被我压得起不来身，还说大话！不好！轮到你了，我尊敬的教宗大人。休想！是小鬼，滚开！怎么可能？哥哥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你现在不该动用剑藏。好强的力量！看来之前是小圣人压制了他的修为，现在没了结界，希望千手师姐能尽快发现。不好，没退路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什么？你们来迟了。这是宁毅的伞。好险！
啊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是你破坏了我们的计划，去死！死吧，死吧！他们来了，来了！你怎么会？一起去死吧！这是白骨平原，你怎么带我来这里了？丫头，丫头，我是死了吗？白骨平原不会接纳死者的意识。什么人？我是白骨平原的上一任主人，你可以叫我执剑者。啊，你给我的感觉好熟悉，我们是不是见过？你没死，但他要死了。丫头！呀！你快说呀，要我怎么做？白骨平原还剩13滴灵灰，能维持的时间不多，所以我说你听。唤醒白骨平原的条件在于你接触到了影子，进入了濒死状态。如果不满足条件，宿主只会以为这是一场梦境。我也会等待下一位宿主的出现。我不想听这些，我现在只想救丫头。告诉我，怎么才能救丫头？停，宁毅，你的神性实在稀少，构造的这个空间只能存在100个呼吸。如果你不能通过考验，你的意识将永远沉沦，永远变成那样的怪物，而他马上会死。啊，裴凡，你快说，是什么考验？你要握住世上最沉重的剑气，要消灭影子。这些影子到底是什么？他们是光，也不是光。这里的惨状都是他们造成的。宁毅，阻止他们！我只能帮你到这里了。你的剑很不错，可惜缺一把剑骨。吸血！他怎么和换了个人一样，好强的灵魂！这都是我造成的。裴凡，糟糕！
法凝聚星辉，都耗尽了吗？裴凡，你快醒醒！执剑者，你还在吗？你想让我拯救世界，能不能先救下我们的命啊？我让温涛带弟子们守住了山门，没人能离开蜀山。您还有受伤的地方吗？教宗大人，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有不明身份的人刺杀我，还用了道宗的小圣人印设下结界，屏蔽外界。教宗大人，道宗内部有问题，这是事实。宁毅呢？若非宁毅少侠相救，我早已遇害。宁毅和裴姑娘还有那个刺客一起被俘虏吸入禁地内，怕是凶多吉少。知道了。蜀山老祖境界太高，设下的禁令，连千手星君也破不开。多事之秋，世事不太平。诸位来客，暂留蜀山片刻吧。千手，你什么意思？想扣下我们所有人不成？是，你能奈何？你终于醒了，哥。这片天地隔绝了星辉，所以剑藏中的星辉弥足珍贵，不要轻易动用。啊，这到底是什么地方？哦，哥，这是你的吸血剑，追杀我们的影子呢？还有那个什么教宗，他没事吧？啊，还有那个……你问题这么多，我该回答哪个？哦，当然是一个个答啦。真拿你没办法。这里是后山禁地，那个影子被我杀了。至于教宗，他没掉进来。哦，太好了！教宗大人只要回去报信，千手师姐一定会想法子救我们出去。入过禁地的蜀山弟子，只有师傅和徐大哥二人。千手师姐，怕也有心无力。啊，有好多剑法攻击过的痕迹啊！啊，这里会不会困死过很多人呢？如果我们找不到出口，也会这样。往好处想，禁地藏着天大机缘。你师父在这参悟了生死之道，徐藏则悟出剑意。你说我们会不会因祸得福呀？只怕这里并非真正的禁地，而是阻隔闯入者的死地。是了，禁止俘虏会重惩强闯者，所以他是把我们传到这个鬼地方，想困死我们。总不能真在这里等死。找找看有没有线索吗？这里有阵法，多亏带了三师兄的罗盘。
我来吧。左3右7，前3退1。哎，走这里。哎，这是……哎，那是宁毅，快过来！哼，我厉害吧？啊，这个是……这是小双楼的破团。啊，你师父以前不救助小双楼？难道是他带来的？难道他是在这面石壁前打坐修行，参悟了生死之道？是什么让他参悟了呢？师父，啊！宁毅，你怎么了？看来这面石壁留有前人意念，只给有缘人参悟。草不生无根之地，这后面另有天地。师父，是你吗？只是他留下的一道剑意。谢谢，拉！我明白了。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师父原来早知道我们会来这里。是门口那张禁止符箓。我记得三师兄说过，一大一小2张禁止符箓，能构成传送子母阵。啊，阴阳两端，瞬息来回。布置子母阵需要极高的空间天赋，还要损耗庞大的星辉和阳气。除非是仙灵城那种大型城池，堂弟不会轻易使用这种传送阵。啊，门口那张符箓带着极致的杀气，这张却无比温和。蜀山老祖留了指引意念在上面，我们可以通过它直接回到门口。丫头，你能复刻这座子母阵吗？蜀山老祖是位了不起的人物，我目前还无法复刻，只能勉强把纹路记下。能记下也好，回去了慢慢研究。牵手，一夜过去了，宁毅一辈子出不来，你还要一直强留我们吗？剑湖宫愿意配合道宗和蜀山的一切安排。柳石，你倒撇得干净。牵手，我是看教宗大人面子，不与你计较。但你要是给脸不要脸，你应当知道，我身后不仅是云烟谷，还有弦月谷、玄冥谷。你蜀山老祖再强，能敌过我3谷的老祖们？哼，你大可掰断那根簪子，把睡在陵墓里的宗门老祖们唤出来。止步涅槃境的大修者们会在寿元终结前陷入沉睡，靠着仙灵城底下的气运维持生机。只有宗门遇到大难才会醒来。一场小的对峙，他们还不至于出动底牌。难不成我们要一直这样耗下去吗？有人又出来了。当年赵蕊从禁地出来，让蜀山稳居第1宗门200年。
后又是徐臧，压得万千天才翻不得身。如今这位蜀山新任小师叔，又要撬动修仙盟的风云了吗？千手教了他藏秘功法吗？我竟看不破他的境界。没事吧？怎么来了这么多人？教宗大人遇刺，你们又生死未卜，我们当然要留客查凶喽。既然人都出来了，教宗大人也无碍，这个误会就接过吧。此事到此为止。那道宗的脸往哪儿搁？就是，我们能活着从后山出来，可是因为我哥是蜀山小师叔。现在刺杀教宗大人的凶手没找到，你们就喊算了，莫不是做贼心虚？对，不能这么算了。哼，你们一起跌入蜀山禁地，却没带凶手出来，很大可能是他已经死了，而你们还没撬出指使者的身份，否则也不会像条乱咬人的狗一样在这狂吠。我记得凶手所用的功法是云烟谷的清风拂兰掌。啊！这也算证据？我用星辉伪造蜀山功法的影像，也可以说蜀山行刺教宗大人了。当时场景确如宁毅所言，画面也一丝不差。一无仙君，莫非质疑教宗大人？当然不是。还有缥缈宫风雀的道题身部。可恶！胡说！黄口小儿，污我清白！黄口小儿，污我清白！疾风掌！周游。我总算知道为什么当年小道士露个脸就吓退所有追杀我们的人。啊，风雀的护体罡风被轻松破掉，剑雀根本来不及反应。小道士看上去依然没有出全力，实力太恐怖了吧？啊，原来儒雅的道胎也会用这么刚猛的剑法。宁毅，啊，继续说。啊，都是群怪物，恐怖。凶手集诸家所学于一身，还会玄冥谷、南疆、缥缈宫剑雀一众术法。你已经把范围扩大到所有修行者。他明显就是想要嫁祸各大宗门呐，所以你们更需要自证清白了。哎，这里面不包括蜀山，凶手可没用蜀山功法，对吧，教宗大人？教宗大人，你可不能放任这小子污蔑我等啊！剑雀，您是在教教宗大人做事？不敢。宁毅和裴姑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这件事如何处理，全看他们意思。好，真随我们处置。
就算我们趁火打劫，要求赔偿也可以。别说出来啊！剑湖宫愿出1颗千年随阳珠，以表诚意。诸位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一座圣山，1颗千年随阳珠，拿出来就能走。回去等着道宗彻查清楚，还诸位清白。我要不拿呢？不拿就留在蜀山，我们这地方穷乡僻壤，要出了什么事，概不负责。狂妄的小鬼！蜀山地界，休得猖狂！幽冥鬼手！灭空剑，走！没用啊！牵手，你！我都说了，蜀山不太平嘛。要交珠子的，一个个有序排队啊！我是骊山宗的左护法。千年随阳珠是小，但宁毅，我记住你了。记住我哥的人多了，你算老几？不然多给几颗随阳珠，让我们也记住你呗。你，哼，这是云烟谷的。哼，站住！什么意思？云烟谷要给10颗千年随阳珠，再加1颗3000年的妖君胎珠。你坐地起价！我们说的是一座圣山只需交1颗千年随阳珠。云烟谷不是圣山，是谷。什么？没错，圣山外的来客都要给这个数。我先来。我先来。我是东境琉璃山下的聚灵宗。我是东境琉璃山门下的合欢宗。给，我们走。圣山以外云烟谷就来了这么一家呀。唉，看来夷吾星君是打算留在蜀山做客了。放肆！你不要太过分！我们怎么过分了？你到底给不给？不给，大不了鱼死网破。我可是云烟谷的首席大长老，对我动手就等于在挑衅云烟谷。先手，你欺人太甚！夷吾星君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要是道宗的阁老们知道就你一个人被扣蜀山，怕是会被怀疑吧？今日之耻，来日必报。我给。
要是因为这点小事就唤醒谷中前辈，谷主那边也不好交代。哼！拿来吧你！一口气勒索这么多，就不怕撑死？对，我哥胃口大，再给多些也撑不死。哥，先来颗妖珠开开胃。我的貔貅体质还真是无底洞，一颗千年妖珠下肚，星辉也没长多少。你，修者充10境时才能服用妖珠，否则磅礴的星辉将撑爆丹田，彻底断了修行路。这小子虽然没有剑护宫的好吃，但也是上品。10境之下，敢吞千年妖珠的，只有枪山洛长生一人，难怪你能入星辰榜第1。洛长生是谁？不认识，听他语气，应该是夸我。受着好了。星辰榜第1，哼！宁毅，你要真有本事，就来参加大朝会。大朝会也被称为气运盛会，只有星辉气运上升顶点才会开启，各方面消息都有证实。大朝会即将开启，各地天才也将齐聚一堂。要是不敢来，你就一辈子龟缩蜀山。我云烟谷总能找到法子请你回去做客。看来你是不打算走了，留宿也要付钱。宁毅，我在仙灵城等你。15星君睚眦必报，若宁毅离开蜀山，只怕……不止云烟谷，今日来客遍布东西两境，只要你落单，他们就能把你这个蜀山的未来希望扼杀哦。要不，咱们住几天再下山？嘿，反正这些也够吃一段时间了。如果你们有要去的地方，我可以送你们一程。蜀山外面会有很多危险，各方势力都在等你出山。但2位与我同行，大家应该会给我几分薄面。教宗大人所行之地，必是平坦大道，遇山开山，遇海破海。那真是麻烦教宗大人了。小事而已。没想到周游先生祭拜完就走了啊！去西陵城前，我和丫头还有些琐事要处理，能劳烦你们在蜀山暂住几天吗？麻烦各位了。好。教宗大人，那个袭击您的影子，光明可能熄灭，黑暗永远不会。道宗是行走天下的光明，一旦光明消失，世界尽归黑暗。您是说他们是？即便道经有所记载，也没实质证据表明魔鬼真的存在。能掀起灭世之灾的魔鬼，哪怕真的存在，也不足为外人道。啊！又乱丢衣服。嘿，哥，衣服给你放杆上了。哎。宁毅，好冷。我最近有哪里得罪丫头吗？哦，
白骨平原怎么进了我丹田？这些灵灰是你转化的吗？后山那一剑耗光了从徐姑娘那儿吸收的灵灰。不过，去了天都的徐姑娘，也不知身体如何了。小姐，严大夫来了。小姐，最近的情况好些了，可有不适？你体内那种奇怪的物质已经积攒了上百滴。虽然我用星辉压制了繁衍速度，但不找法子消除，你的身体就会彻底撑爆。那怎么办？小姐可不能出事。放心，这不是还有我在吗？我之前说的，小姐考虑的如何？够了！你怎可如此无礼？延寿，大人有没有说该做什么，不该做什么？徐先生，听我解释。徐先生，我知道错了，放过我这回吧。明天会有一位新的医师来为你治疗。如果你在新来的医师面前掀开帷帽，那么他也会死。只要你乖乖的，就不会有人出事。世人多肤浅，太过漂亮的脸总会招来祸事。我想知道外面发生了什么。你想把我送进修仙盟里，但我如果死了，你所做的一切就成了笑话。你威胁我？你也在用无辜人的性命威胁我。我只想知道外面的动向，这很过分。好，但你再敢用自杀威胁我，相信我，你会后悔的。小姐，您刚才怎么敢顶撞顷刻先生呀？听说这是新任教宗第一次离开道宗。哇！听说那个叫宁一的也在车上。是啊，每任教宗都要来仙灵城拜见老盟主。宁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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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出来呀！哥，有人在叫你哎。吃屎！我招他惹他了，这么恶心。仙灵城内风气自由，虽然禁止闹事，但切磋是允许的。这些人应该是想激怒你，借此发起挑战，不管输赢，都可以一夜成名。毕竟你可是星辰榜第一。宁一，去死！宁一，你是个缩头乌龟！气死我了，还没完没了了。好不容易来仙灵城，总不能天天挨他们骂吧？可他骂……坐下，晾着好了，我都要看看他们能叫嚣几天。好。宁一，宁一，宁一，
搜刮来的资源，也吃的差不多了。如今距破5境，只差1线，剩下的就要看机缘了。哇，这里就是我们的新家吗？好大的院子呀！2位初来仙灵城，人生地不熟。宁毅，你终于敢下来了呀！就让他们随时身边，也好有个照应。多谢。不用这么客气的。我们改日再会了。宁毅，你有本事跟我打呀！宁少侠，我来。不用，刚好坐了这么久的马车，可以活动下筋骨。来吧。哥，你快来！我找到了烟花。哎，这里。来了。好久没有这么悠闲了呢。以前我以为到了仙灵城就是结束，原来这里才是开始啊！老盟主害你全家的仇，我一定会报。哥，不是喊着要看烟花吗？放了怎么不看？烟花好漂亮呀！哥哥，你破5境了！想不到破境机缘来这么快，这段日子的修行总算没白费。哎呀，你已经不眠不休的看了小半个月的书，真不打算出去走走？听说洪府街的牛肉锅很出名，中午去吃吃看。我说这橘子怎么又苦又涩，你居然给我吃橘皮！谁让你看这么认真？不许跑，坏蛋！山不救我，只好我救山了。我去给你买牛肉锅。山不救我，只好我救山了。我去给你买牛肉锅。客官吃点啥？好久没来到这么热闹的地方了。打包1份牛肉锅，1坛仙灵烧酒。宁毅，好嘞。客官，您稍等片刻。还真有点不适应了。你们来看看，这不是那个臭要饭的宁毅吗？自从西岭一别，想不到这么快就见面了。你谁啊？切，你不记得我了？宁毅，我师兄管清平，隶属青山师一脉，当初可是在西岭将你和徐藏打得落荒而逃。青山师，就那个死在徐藏手下的云烟谷大修者吗？放肆！啥情况啊？看什么看啊？没看过人手滑？什么手滑？分明是故意！你们出自云烟谷，应该知道，仙灵城禁止寻衅滋事。别说了，赶紧跑！
来喽，牛肉锅和鲜灵烧酒。两位这是？滚开！要打架？哼！不许在店里打架！我们老板可是在休闲盟里有人的。哎呀，师兄只是又手滑了。这么容易手滑，不如砍了了事。呀哈，还敢嚣张，上去揍他！嘿！来！一啊！来！二！啊！热身运动结束了，该你了。没了徐臧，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是。可恶！控水术！臭要饭的，给我去死吧！打架就打架，为什么浪费食物？我盯的是酒。牛肉锅和烧酒送去教宗别院。剩下的银子是赔偿。你怎么会？怎么会变得这么厉害，让你一击都招架不住？别怕，你们可以一起上。有幸与教宗大人手谈，连情甚是欢喜。恰好前面这家牛肉锅是仙灵城一大特色，我已派人过去占位，过去了就能吃。教宗大人已劳累一天，吃饭的事儿还是下次再说吧。无妨，你费心了。前面有人打架，都让让！打起来了！这是怎么回事？去看看！怎么打成这样啊？这怎么回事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让一让！发生了什么？都快散开！啊？是谁打的他们？又是你，宁毅！怎么，云烟谷的人都认识我？哦，宁毅。多日不见，你们住的可还习惯吗？多谢教宗大人这些日子的照顾了。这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蜀山的小师叔宁毅。这当中或许有什么误会。教宗大人用词可真有水平。现在我们弟子都昏过去了，就他宁毅一个清醒的，真相如何还不是他说了算。园林不得无礼。师兄，你忘了以武师叔去徐臧葬礼，结果被宁毅勒索的事吗？这小子就会搬弄是非，颠倒黑白。这回他肯定是说清平先动的手。确实是他先动手的。你看，教宗大人不必多说，我知道这是一场误会。师兄，但我们云烟谷弟子被打成这样，我作为他们的师兄，不能坐视不管。年轻，你敢在教宗大人面前动手？仙灵城禁止私斗，我不过是想与蜀山小师叔来一场公平对决。哼，用不着师兄出手，我来足矣。教宗大人，请避让。宁毅，
何敢与我一战？好啊！正愁找不到机会立威，人呢？刚好借此事震慑，免得那些修者天天找麻烦。下一个谁来？啊，天哪！袁林可是7境修者，他居然一拳就打倒了。蜀山小师说，果然深不可测啊。袁林轻敌了，云烟谷弟子接连被宁毅打败，脸青脸上无光，怕是不能善了了。还打吗？我竟看不透他的修为深浅，这人和教宗好像有交情，我该不该出手？又是他！小轮转王一直想试出我修为深浅，好取代我成为4谷第一，我不能让他如愿。罢了，看教宗大人的面子，此事就此接过。你愿意低头认错，是件很好的事，但我不想接过。你想怎样？我有一剑，你敢不敢接？啊！宁毅要挑战连青？他是想借连青立威。可是，星辰榜第一的名头看着风光，暗里很多人都不会服气。而连青是公认的云烟谷接班人，只要能打退他，才能彻底绝了那些人的心思。连青可是9境巅峰，只差半步就能踏入命星境。宁毅难不成也到9境了？并没有。我不用星辉，单单只有一剑，你要如何接都可以。我们要出手阻拦吗？看着就可以了。师兄，不要放过他！哈哈，我也不用星辉，就站在这儿，退半步，都算我输。宁毅怎么想的？哪怕是枪山的洛长生来了，不用星辉的一剑也伤不到连青的。天哪，这个宁毅也太狂了吧！就是狂的都没边了。站这里安全吗？哎呀，放心吧，已经空出了30丈，10境之下动手，剑气再盛也波及不到这边。剑未出鞘，就有这么大压力。接近！师兄！哇，天哪，好厉害呀！这也太强了吧！这一剑竟控制得这么精准，不多不少，刚好30招。哼，这个人太强了吧！他好像叫宁毅，不愧为星辰榜第一，厉害厉害！这就是吸血的威力吗？不，这是宁毅。以后应该没人敢找他麻烦了。接过了。
等等！哼，好，就此结过。宁毅，你比我想象中要厉害，我们改日再见了。来了！啊？哦，你怎么？哦，别慌，带我进去。你不是去买牛肉锅，怎么伤成这样？跟人打架了？别担心，没输，没吃亏。还没吃亏？你看你都成什么啊？哥，动用了本源，星辉严重亏空。必须尽快疗伤。不管是谁，敢让你伤成这样，必要付出代价。师兄，时候不早了，该动身去摘星楼了。落日谷的生生曼也来了。哦，是吗？落日谷从不参与应酬，这次生生曼应约，难不成也想叫好道宗分一杯羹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一会儿就过去。依落日谷和蜀山的关系，生生曼此行，怕是看你腻面子。才愿出面接待教宗吧。越来越有意思了。好霸道的剑气，我不过出手晚了些，又被砸中。宁毅，若没有限制星辉，没有限制星辉，你想如何？什么人？那是什么符？居然能无声无息破开我家的守宅大阵！哼，这阵法烂到家了，我能破开很奇怪吗？听说你包下了酒楼，要宴请教宗和四国领袖。你想做什么？哼，我想揍你！有人闯入！
声声慢。稀客呀，近来如何？前些日子，我弦月谷和钟离的玄冥谷接连设宴，落日谷均无回应，看来还是连青的面子比我们大呀。顾苍，声声慢姑娘，应是为教宗大人而来。哦，之后我也会宴请教宗大人，姑娘可愿赏个脸呀？我从明天开始闭关。那就等姑娘闭关结束再行宴请吧。地点还是在这儿，时间看姑娘方便。教宗大人，东土佛门不兴，全靠道宗的教义传播天下。如今人族修行者日益增多，也和教宗大人的走访传导脱不开干系。可还有不少资质上佳的孩子，因家境贫困，难以修行。只要持有道宗的推荐信，落日谷可提供前3境的修行资源。弦月谷也会提供补贴。玄冥谷也愿献出微薄之力。诸位放心，道宗会拨出部分银两，不会让各位难做。教宗大人客气了。能为教宗大人效劳，是我们的荣幸。连青公子还没来？哼，好大的架子呀！请了我们，自己却姗姗来迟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各位大人，我们连青师兄，慌什么呀？小心惊扰了教宗大人。不敢。连青师兄可能来不了了，实在是万分抱歉。哼，让我们干等这么久，一句轻飘飘的来不了就算了，他当我们是什么呀？可是连青兄出了什么事儿？这个，还是我来说吧。教宗大人，连青府邸被人袭击，连青玉玺昏迷不醒，无法赴宴。是的。连青府上那么多阵法，小轮阵王花了大半年的时间都没混进去，到底是何人所为？你继续说来。闯入者不明身份，但能不触动阵法的潜入，又迅速解决连青，应该是明星境的阵法大师。还有，那人是用剑重创连青。鸿福街那一剑惊天动地。你是说宁毅？终于醒了。你都昏睡3天了，可不，饿不？嘿，没力气说话，饿就眨眨眼。张嘴。让哥哥吸收一些星辉，应该能让他有力气张嘴吃饭。哎，你那一剑厉害啊！现在仙灵城谁不想跟你攀交情？送来的请帖一字排开，
能从院门口爬到蜀山。哼。放心，我都给你拒绝了，没人知道你这副模样。你透支了全部星辉，只叼着最后一口气。要不是及时回来了，以后不许这样了。哼。呀！云烟谷的莲青被一名命心境的阵法大师击败，大家都猜测是蜀山小师叔宁毅所为。小姐，宁毅，要记住他的名字，他以后一定会很出名的。他现在就已经出名了，整个仙灵城谁人不知宁毅？来了来了。啊，白起源大夫来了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徐姑娘身体可有不适？小姐身体好多了。昨天开给姑娘的药也服用了？没有。姑娘放心，白某不敢有其他想法。昨天的药是应付天气大寒，滋补身子用的。我可以演示给小姐看。小姐请。三少爷托我带了些礼物过来。姑娘看看是否喜欢。姑娘一直提防我，是觉得我有哪里做的不好？你和延寿并无区别，有你医治，我的病只会越来越严重。小姐，我已经3天没吃药，但我并没有因此死掉。我知道你是三少爷的心腹。再不压制你体内的灵灰，它随时会炸开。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见宁毅。徐姑娘的信里，并没提及她的身体状况，她还好吗？不好。她不愿意配合我们治疗，说一定要见你。怎么了？看来有人不想我见徐姑娘。这里被下了隔音和隔绝星辉的阵法，怎么，怕动静太大惊动什么人？你1年前才入第2境，就算修行再快，现在至多5境，今天你必死无疑。信，确实是徐姑娘写的，她人呢？笼中雀若不听主人命令，就要给点教训。你们治不好她的。我们没打算治好，只要保她活着进入修仙盟就行。宁毅，你该恨她的，要不是她，三少爷也不会想起有你这么个人。在这里杀我，知道会有什么后果吗？放心，
没人知道你和三少爷的恩怨，也不会有人查出凶手，你会悄无声息的死在这里。就你一个人，是不是瞧不起我？想出门就带上这张防身符箓。杀伤力这么大，早知道就留在后面用了。哇呀呀呀呀呀！星辉约束下，想把我活生生打死。果然还有埋伏。李白灵，我的中计可跟你以为的不一样。难怪李白灵肆无忌惮，原来是请了玄冥谷的顶级杀手小轮转王。你知道我？玄冥谷的一众杀手中，只有小轮转王喜用功，远程狙击，从无败绩。法阵一毁，很快会有人过来，在修仙盟的眼皮子底下犯事。你不怕有命杀我，没命逃？有命杀你就够了。哼！好大的雾气，我过去看看。快通知执法司！杀人了！杀人了！什么情况啊？什么人敢在仙灵城当街杀人？玄冥谷的气息。你这一剑杀伤力大，却要时间蓄力，就这点本事，可杀不了我。哼，说得好。哼哼。宁毅，你很不错。我只想问你一个问题：青山府邸的事儿是不是你所为？哼，与你何干？我盯了连青1年，虽然没找到机会动手，但有个重大发现。哼，怎么，你要临阵倒戈？反正杀不了你，任务失败，三少爷不会留我。所以离开仙灵城前，我想做件事儿，但一个人办不到。青山府邸有一条地脉，如果我所料不差，里头应该是远古遗迹，就连连青自己都不知道下头埋着宝藏。我可以带你悄无声息地潜进去，里面的所有资源你我平分。是吗？
108尺，你能挡一下？但能挡全部吗？解决了你，我就将你家那位小美人也送去，让你们黄泉路上做个伴儿。你敢动他试试？怎么回事？好强的剑气！天下万千持剑者，剑修万里挑一。一旦踏足，剑之所指，尽可碎开。剑海升潮。宁毅居然没死，这么热闹啊！你去看看，里面发生了什么？他身上的剑意似乎和徐藏一脉相承。你是宁毅？嗯。我的师叔水月与你师兄徐藏是旧友，校内布下了隔音和禁止星辉的法阵，有人蓄谋杀你。宁毅杀了小轮转王。当街杀人者，按律当斩。执法司少司手，不如大人道。少司手不如大人道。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来的居然不是持令使公孙，而是云烟谷出身、品阶更高的少司手不如。敢在仙灵城犯事，是觉得自己比修仙盟定下的规矩还高一层？跟我走一趟，你被执法司扣押了。不如大人，宁毅可是莲青师兄的贵客，不可怠慢。哼！这小子居然得罪了莲青，回去有的罪受了。宁毅是蜀山小师叔，还是教宗大人的朋友？放心，执法司一向秉公执法，只要宁毅没犯事，自然无恙。想问什么，我在这便可说清。玄冥谷的小轮转王想杀我，所以被我杀了。你觉得他背后可有人指使？什么？少司手大人说有人在背后指使玄冥谷？我没。这可是仙灵城，是修仙盟的大本营呀！谁敢这么嚣张，当街谋划刺杀？这事情可搞大了。本想用宁毅说出是三少爷主使，再以栽赃之名扣押，哼，全被落日谷搅和了。可恶！我只是怀疑罢了。宁毅，小轮转王已死，刚才全是你的一面之词，
不足取信。按修仙盟的规矩，我将带你回执法司，你可有异议？说这么多，不就想扣押我？怎么，你要反抗？且慢！撤下！水月，我知你与虚藏关系匪浅，但你确定要为蜀山出头？落日谷好大本事，竟敢违抗修仙盟！哼！夷吾星君来会一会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看来夷吾星君也想坏了修仙盟的规矩，在仙灵城动手。哼，寻常小子不配让我出手。不过我在蜀山吃了大亏，如今到了仙灵城，自然要来算一算总账。你，不行，他修为高我太多，撑不住了。夷吾星君的气度真让我长了见识。就算水月此刻出发，赶来仙灵城也要时间。看在落日谷是4谷之一，我不与你计较，速速退去。哼！落日谷为我做的已经够多了，此恩你已铭记在心。可是不用担心，夷吾星君，你想如何？别想耍花样，命心境下皆为蝼蚁。啊！他封锁了星辉。嘿嘿，缉捕宁毅归案。执法司办，违抗者格杀勿论。啊！这事跟我没关系啊！违抗者格杀勿论。星辉被封锁，可经由谷地转化的灵辉却仍能使用。哼！住手！道宗的苏木，你要与云烟谷为敌吗？哼，我看是云烟谷要与道宗为敌。啊！苏先生，此事肯定是误会，您尽管带走宁毅。该死的，敢对我少司手动手！教宗，道宗教义与光明同在，你在位14年，枉害无辜，肩上担了多少人命？哼，罪不可赦，着实该死。我是云烟谷，已经不是了。云烟谷已卸了你的职位，与你撇清干系。不过你今日确实秉公处理了，还牵扯出一位星君。怎么会？
这事与我无关。你小儿，此仇来日必报！饶命啊！教宗大人，我错了，谁能救我？我给10万灵石，不，我给100万灵石。怎么会这样？这。告诉义乌行军，我言出必行，定会去府上拜访。宁毅小友，无大碍吧？我们走。有劳教宗大人关心了。教宗大人，谢谢您解围。我已去信云烟谷，义乌星君会被罚半年禁闭，暂时不会对你下手了。你要出远门？该回道宗了，我们后会有期。保重。保重。落日谷与蜀山交情匪浅，日后若你有什么困难，大可与我说。想不到你年纪轻轻，居然剑符双修，连清府邸的法阵都能破。谬赞了。家里的小妹哭叫急了，改日再会。我感应到你用了防身符箓，但我身份不便，不好现人身前。这次伤哪里了？麻烦已经解决了，我没事。哎，这也叫没事？哎呀，你衣服脏了，脸也伤了，到底是谁伤了你？我这就替你报仇！我真的没事。连清府邸是不是你砸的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哥，你饿不饿？我下面给你吃啊。是不是你？是我，怎么了？谁让他欺负你？再有下次，我还揍他。你呀，只靠剑藏，就将连青伤成那样。我厉害吧？对了，给你看个东西。快点，快点，在屋子里面。那，看。你把禁地那张可穿梭万里、不受任何限制的子母阵复刻出来了。是简易版了。那张子母阵我还没完全摸透，不过对付云烟谷绰绰有余啦。玄冥谷的小轮转王花了1年都没破云烟谷法阵。原来玄冥谷这么弱。你现在修为到第几境了？刚突破后境，要打赢连青得靠剑藏。本来想找人练手，刚好连青撞上来了。你呀你，孤身去云烟谷，要是出了意外怎么办？符箓给我，没收了。没收就没收。那，给你。哎，你也要去云烟谷？宁毅，你个缩头乌龟，给我滚出来！滚出来！缩头乌龟！
这帮人还敢来！咱请让让。云烟谷与宁毅的私怨，今日势必要有个了断。就是，云烟谷和蜀山的纠葛，你们道宗掺和什么？宁毅，有本事出来一战啊！我们云烟谷有的是人，咱们公平挑战，一个个来。啊，两位，请让开吧。哈哈，终于敢出来了！没有道宗庇护，你算个啥？想挑战我哥，好歹也得连七那个级别。你们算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哥过招？哪来的小丫头？当年徐臧握着细雪的时候，剑一出鞘就是10颗千年随阳珠。连青要来，让他把东西备齐，空手上门，我们可不理。你，宁毅，岳力师兄，他不是只有淬体9境吗？这到底是什么恐怖剑修？剑没出鞘，剑气就这么磅礴？你等着，我们还会回来的。站住！赔钱！门前！宁毅，等等我，等我一下啦！虽然子母阵可以隐匿气息，但你要出手，一定速战速决。你没有剑藏，难敌连青，不然带上我吧，我打人很疼的。你呀你，你已经打了他一次，还想打第2次？我不放心你嘛。唉，你放10万个心，我只是去看看小轮转王说的地脉，你就乖乖在家等着，我去就回。地脉就在这下面吗？寻龙绕山，试试看吧。潜水符，探险寻宝这种事怎么能少了我？嘿！奇怪，远古遗迹怎么会用现在的传送阵？下去看看。脚印是新的，有人近期来过。隐秘符，脚印突然中断，难道
这里有能湮灭生灵的强大禁制。啊，这是。 小子，有点手段啊，居然能摸到这儿来，我灵山吴知远佩服。可惜碰到我都白搭，安心的睡一会儿吧。哎呀，不过这一层都找遍了，也没找到入口，看来只能带着这些破东西离开。哎呀，亏本了，费了这么大劲道才潜入进来的，光看。哪个混蛋敢偷袭我？你修为不到中境，体魄居然这么强。你，啊！你没被迷晕啊？也对，哥哥聪明机智又勇敢，怎么可能轻易中招？少打马虎眼啊！哎，他是不是温涛师兄那个搭档呀？让你……就一人吃半部仪龙经的。哎，我先把他定住，免得他醒了暗算我们。灵山新缘分，阿兔，你命中注定要挨敲，可不能怪我们啊！定身符，去。仔细想想，真有道理。要继续深入吗？他找不到入口，可我能找到哦。不急，这里的资源应该够我冲破第6境了。你饿了很久吧？别客气，尽管吃。成了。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动不了啊？哎，我脑门贴了啥？别乱动哦！大侠饶命啊！这里所有的宝物都归你，不然我只能再给你来一下了。你要干什么？你别过来！我可是上有80岁老母，下有3岁小儿，还有灵山的爷爷奶奶吴知远前辈。吴什么知远？我不认识什么灵山和尚，我就是一路过乞丐。好的，吴知远，你想继续深入，是想找什么？都说了我不是，我就是路过，不小心被一道光吸了进来。真严府，我就是一个纯纯的路人。听说这梦里藏有起死回生的秘术，我要得到它，救活我心爱的姑娘。哼哼，可以了，放过他吧。定身符、真言符，收。怎么样？说了带上我很有用吧？哎呀，现在的年轻人都这么猛啊！既然是同道中人，不如放了我一起行动，多个人多个帮手嘛。你是温涛师兄的朋友，我们肯定不会对你怎样。不过，你得把你那半部仪龙经告诉我们。你是温涛师兄的朋友，我们肯定不会对你怎样。不过，你得把你那半部藏龙经告诉我们。藏龙经，你们是怎么知道的？公平交易，我们也会将剩下的半部藏龙经告诉你。别想耍花样哟！我和文涛斗了10几年，都想空手套出对方那半部藏龙经，没想到居然会栽在你这么个小丫头手上。赶紧背！上山下来下山上，终有积雪隐形下。行若真实学是真，行若不真是虚狂。我能感觉到龙脉深处有大东西。温涛师兄说过，四古老祖皆沉眠于天都城下，这里气运如此昌盛，
难道这里不是远古遗迹，而是四古河墓？啊，这地方只进不出，想离开只能继续深入。啊，背完了。哥，收好。可以了。说好给我的那半部呢？走吧，我已经算出入口在哪了。哎，拿去。哎呦，真的是另外半部呢。太棒了！哎，你们还要下去啊？哇！喂，你们等等我！喂，你差点夹着我！谁让你这么磨叽的？你也不打声招呼就关门？下面会通向哪里？哦，天干阴阳，更新为金，势通西面，落日亦为西。如果下面真是四古河墓，一定是落日谷的。你就吹吧！啊！我推算半天都没找到路，你恰恰知道，还想找到落日谷？你们还是太年轻了。想当年我吴知远可是……哎，我去，真找到了！我先去打头阵啊！嘿嘿嘿嘿。落日谷与我有恩，我们不能进去。哎呀，这是座空墓而已啊！当年落日谷老祖的修行洞天枯萎，又生不见人，死不见尸，他的后人只好在洞天立下衣冠冢，移居一此。但我怀疑这件事背后有隐情。小心！我的个娘哎！哎呦！趴着，别起来。安全了吗？不行，里面布满了各种飞剑法阵。都这么难进，因为里面留有落日谷老祖生前物品啊！不愧是当年的第一剑修，光凭这件残留的剑气，也能逼退所有闯入者。我知道你想进去，放心，一定带你。啊！难道是？发生了什么？真的破阵了！哎，看来可以进去了。修仙盟已成立数千年，只要是有大造化的人物，都能得一封号。这些封号与气运有关，有强有弱，待遇自然天差地别。哎呀，四股实力旗鼓相当。但落日谷老祖的剑气进封号，却力压了一个时代。要不是他出事啊，落日谷也不至于没落至此。有隐藏法阵。啊！哎呀，剑气进寂灭后，剩下的三股老祖也没了消息，这当中必有关联。怎么？这房间有问题啊？前辈，得罪了。破阵！
强盛的剑气，这么浓郁的雄辉，难道剑气剑真的死而复生了？是双层幻境法阵，这才是这个房间的真面目。这只是他留下的剑气。不可能！别进去，里面都是剑气。不可能！你疯了！里面都是剑气。死丫头，放开我！要不是看在文涛师兄的面子上，我才懒得管你。你看，我就说没事吧。剑气劲。哎呦，好痛啊！这是剑气入体。我该怎么办？别怕，我用剑藏帮你封住经脉。我的手是不是就这么废了？没有，但离飞不远啦。我无日远，英雄盖世前半生，难道这就三命在此了吗？闭嘴！骗你的，我已经封住了渗入你体内的剑气，过2刻钟就没事了。我的裴凡妹妹真棒！离我远点，大叔，谁是你妹妹？有了！啦啦啦啦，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大叔，让一让。品质不比吸血差。看来剑的原主人修为不输赵蕊先生。还能深入？丫头，你这是？做饭啊，忙了这么久，你不饿？真不吃点？我一屁股，而且吃光了才问，你可真有诚意。我本以为落日谷藏有通天手段，能生死人肉白骨，现在看来又是白忙一场。人死后魂归星海，一切归无，哪来什么复生之术？这些都是骗人的。休整的差不多了，你还能走吗？我，当然可以，伤的又不是腿。那我们走吧。这样过去真没……等我一起。这白光到底是啥？居然能挡住剑气劲的剑气啊！想知道啊？就不告诉你。这个死丫头。丫头，知道这后面通向哪里吗？你们肯定算错了，
这座洞天藏得这么深，不可能再有别的东西啊！大叔不懂别乱说。你这里剑气暴戾，剑气竞技面前肯定经历过一场死战。能让他这般人物陷入苦战，应该是被偷袭了。这些剑看着像失踪的三股老祖佩剑。啊！喂，别乱说话，祸从口出。怕什么？接下来我们还要闯修仙陵呢。什么？这后面是修仙盟的陵墓，咱能不闯吗？就是因为有修仙盟的阵法压制，才用不了小子母阵。不过去把阵法破了，咱们怎么出去？真没别的办法了？当然没有。哎呀，虽然师傅说得了藏龙经全部，天上地下皆可去的，但修仙盟的阵法也不是吃素的。我们这一去，很可能就折了。你们真的不再考虑下呀？真的进来了呀！那三股的老祖，应该是将剑气境的修行洞天转移到这，然后设下封锁星辉、剑气和体魄的法阵，才将他扼杀。他们为什么要杀剑气境啊？或许又是老盟主的意志。哟，前面就是修仙陵的入口，虽然杀阵残缺，但余威犹在，走错一步就会神魂俱灭了。哥，接下来还是得靠你了。陈英子，雷卦，正位。鬼啊！我就说不要进来的嘛！我们这是中埋伏了吗？离位！这边！我的个亲娘哎！你好好推算，再算错，我们都得交代在这儿。推算正确也会受到攻击。法阵还有多久才能破？阵法外面用，出阵就是破阵。这也结束了？你们还要进去？少废话，快跟上！啊！前辈，带我们出陵，定为你平反。啊！此地危险，不宜久留。我们还能平安出去吗？你说呢？这里是修仙陵，安顿死人的地方，留不住活人。说这处修仙陵是道宗的开山老祖黄大师所寻，上古蛮山后裔的沉眠之地，自然是天下最大的气运据点。修仙盟的历代盟主沉眠至此，躲避天机，等着成为不朽的那刻到来。啊！这里的禁制太厉害，藏龙经用不了了。唉，修仙陵的禁制每隔一段时间都会加固，现在是修仙盟的军师袁纯负责，你那半吊子的藏龙经能用才奇怪。啊！那是谁的棺？空的？怎么可能是空的？我去看看。又是禁忌阵法。啊！有东西要出来了。
撼天刃！这可是8品的撼天印啊，这咋整一下就碎了？你们给我身后！这么多护灵的残念，是铁了心要我们的命吗？剑藏，来！不行，只有大阳之物才能消除残念。啊，那你有吗？有没有搞错？蜀山已经穷到1件法宝都拿不出了。啊，你有就快拿出来啊！这可是我最后的保命法宝啊！这可是亏到姥姥家了。混天珠，启动！哇，好强的法宝！好歹我也算是走遍了人族天下，这个宝贝不算大洋，撑不了太久，快想办法！啊，快撑不住了！我补上。哥，怎么办？撑住！加持术！剑海生潮！还没完了！怎么回事？你用什么挡住了他的攻击啊？好像是这个的作用。这是
难劲敌的那根枯草。是大洋之物，有这宝贝怎么不早拿出来？我们都差点死了。我也不知道这根草有这样的作用。这草什么来路？蛮神的面子都不给。蛮神要你命，你给不给他面子？快走开了，啰嗦的大叔！这宝贝到底哪儿来的？捡的。阳气的庇护范围只有3尺，你试试推算仪龙经，看能不能找到出口。算出来了呀，这玩意儿好像也快撑不住了。我们无路可退，只能往前。哥，生机，再关注。走！哎，你不再确认一下？少废话！吴前辈，你护住他。这么大都没损坏，这个棺材果然有问题。你们躲开！狂人砸剑！这是棺椁里面的幻境吗？刚才的守灵大将。好强的煞气！我的吸血呢？果然只是记忆幻境，他好像想告诉我什么。哦，原来这是修仙盟的初代盟主狮心王的陵墓，哪怕流淌着上古蛮神之血，也不可能起死回生啊！啊，古笛又在躁动。好像有着一种很深的羁绊，他们到底一起经历过什么？这难道就是狮王星？他们这是要进入我的神识？没事吧？你最近怎么老是晕倒？等回去了，我好好给你做个体检。啊，我没事。我就说他肯定没事儿。这一路用了那么多星辉，十有八九是累得睡着了，又或者是贫血。哇，好精彩的推理！但怎么可能？反正没事，醒过来就好了。刚才你突然昏过去，可把我们吓到了呢。哎，只有你吓到。我可淡定着呢。得了吧，也不知道是谁下的腿软，刚刚还站不起来。反正我再也不去修仙陵了，吓死个人了。能用传送符了。阵法已破，限制解除了。好，既然你醒了，我也该走了。那个。你还要继续寻找复生之术？时间长河不可逆，或许根本没有起死回生的禁术。哎，人族天下没有，但倒悬海的另一边，妖族境内
还有一座地下遗迹，可能有复生之术的线索。这回全靠你才能全身而退。我这枚从龟夫山中找到的龟甲，就送你了。什么嘛，连星辉都关注不进去，这到底干什么用的？我也不知道，但它很坚固，刀劈复杂都不坏。唉，所以它看似无用，实际是真的无用。多谢前辈相赠。其实，算了，没事儿。喂，干嘛话说一半，故意吊胃口啊？若有缘再见，再说吧。嘿，走啊！你真的没事吗？哥，你要去哪儿？带剑气敬前辈，一起走。总算是全部解决了。哥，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？让前辈重见天日。肉身泥化，代表星辉枯竭，不可能再复原的。要想带走它，就要取下那3把剑。风灵符。前辈，得罪了。没事吧？没事，3把剑还是没能封印住。什么情况？好强的剑气，而且有3道。哼，好大的胆子，敢来四谷和睦撒野！哼，来了就把命留下。这剑气，好熟悉。走。完蛋了！这么大的动静，我们得赶紧离开。看这边，星辰巨人，拦住他们！不行，法相被破了。到了，字幕阵传送，启动。怎么出口在这里？把命留下再走。躲我身后。字幕阵居然失灵了，这是命星境大修者设下的禁制。哼，宁毅。你果然是找死！他就是前几日打伤我徒儿的易东义，刚好新账旧账一起算，死吧！住手！魏无名有我在，你休想伤他分毫。谷主，水月前辈。他是谁啊？徐藏的旧友。苏沐哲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刚才凉亭一叙，我说的还不够明白。宁毅的事就是我落日谷的事。私闯四谷和睦，
当面劝阻，这是修仙盟定下的规矩。落日谷主，你确定要为他出头？在此之前，希望云烟谷解释一下，我落日老祖的肉身雕塑为何会在陵墓之中？当然是因为被这些家伙偷袭，趁人修行破境时按下杀手。你血口喷人！此言可有证据？证据就在这温泉池下。云烟、玄冥、弦月三谷的老祖佩剑，就站在剑气境前辈的洞天之中。龙草、龟纹、白狐，3把神鞭，随剑主一同销声匿迹。这3把剑我们也找寻已久，若真是从剑气境洞天中找出，倒是你们要给我个解释。当年落日谷说剑气境失踪，在此地下一关冢，可为什么剑和肉身雕塑都在这儿？看来不带他们去到修仙陵，没办法证明剑气境前辈的死因。不可，深入修仙林，有理也变没理，反而拖累落日谷。那怎么办啊？除非死者复生。苏牧者，你若此刻退去，我看在往日情分上不与你计较；但你若一意孤行，今日之后4股除1，只剩3股。哼，笑话！哼，你点燃命星后，不愿继承前人遗葬，潜心修刀20年，势必要走出一条前无古人的刀路。不知现在境界何如？你可来试试。好。师兄，得把1、5师叔他们叫来啊！你忘了，他们被关暗室出不来，道宗想为宁毅出气，哪怕师父是谷主也得逼头。如今除非谷主亲至，否则谁也打不开暗室禁制。前辈，何不出来见见公明？院主，苏牧者，你果然不好对付。但你就不好奇，为什么打到现在，你家没一位明星境修者敢来？连弦月、玄冥2股也不见露面，猜猜看，你家山门发生了什么？啊，不好！师父，传音玉牌被切断连线，无法得知山门情况。弦月、玄冥，你们趁我们师父不在，带领大队人马来我落日谷，意欲何为？灭谷！你真要为了宁毅赔上整个落日谷？恐怕就算我此刻退去，落日谷也无法保全。你们3股等这一天很久了吧？也要感谢这小子给了我们机会。不过，就算不是他，只要你那乖徒儿心里还牵挂蜀山，总能让我们找到空子。师父，
看来你很自信，能打败我。我早有准备，请老先生出手，清理门户。是涅槃境的朝天子。你们趁机逃走。师傅，我有1成把握，破镜点燃逆星。面对涅槃境的大能，1个星君和2个星君有什么区别？好好待着。我修道100年，道心坚固。10多年前，裴敏生死道消，我没有阻拦。徐葬杀上云烟谷，我视而不见，直至今日，才发觉大错特错。若我当初没有袖手旁观，那么今日拦在你们面前的，就不会只有我1人了。修仙盟有规矩，超脱命星境界的修行者都会被天道枷锁压境。老盟主会解开枷锁，让老先生以巅峰之姿出手吗？不妙，他要冲进涅槃，不可让他破境。他这哪是涅槃？师傅，哥，怎么办？前辈，能用的神性，我已经全部给您了。将死之人也敢试涅槃，一起上！生死涅槃，天下大道，若畏惧死去，便不会重生。三股行事还是这么恬不知耻，爱趁人冲进时偷袭。啊！没想到老祖神性寂灭，却还留了这么一道神念在世。奇的是，这缕神念为何附身于宁毅？装神弄鬼！为何老祖佩剑会去助他？阁下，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涅槃机缘难得，别放弃。接下来交给我。无礼！只要你能找到万物的一，只需一剑，便可无敌。什么？老先生居然……莫慌，涅槃之后，身体化作星辉，
这种程度的攻击，是杀不死老先生的。你到底是谁？白瞳，横扫，归文。成功了！不，还是无法对他造成伤害。没想到他的护体罡气这么强，3把老祖佩剑也无法完全打破。再这样下去，只怕您也……这个狗盟主，哼，果然老盟主是站在我们这边的。莫殃及地下陵墓，头顶有青山，去那儿分胜负。请护住裴凡，我去就回。嘿，师傅，要不要追？先除后换。是。师傅。江湖不惊人间怨，一样涅槃度9000。涅槃居然成功了！师傅，成功涅槃了！可恶！哼，尚有一刀，可敢接否？我修行数百年，素来蔑视斗剑，因为从来无人能够挡住我的拳风。你能让我痛快地战一场吗？剑道修行，御剑止杀是最轻松的法门。我就以这3把剑送你一桩造化。有人修星辉，有人修意境。你以星辉入门，半只脚踏入剑意境界，双境同修，未来不可估量。剑气化现，全凭一口意念，天下万物皆为一剑。御剑之杀！这不可能！我的混元罡气！御剑止杀，果然非同凡响。你们输了。不可能！赵天子乃是云烟谷1000年的骄傲。钟响了，铁令虫又生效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成王败寇，但能拉上落日谷陪葬，不亏。
云烟谷虽败，却也可绝处逢生。啊，三少爷怎么也来了？云烟谷可以归顺我的天煞堂。师父，不可！老盟主最不喜盟中势力私下勾结。三谷这些年送入盟中的精英已被全部肃清，父亲也厌恶唯利是图者。要是等罪状下来，你们怕是得香火断绝。不过此事尚有余地，若诸位受人冤枉，只需来我的天煞堂澄清。对于自己人，我肯定会有所庇护。若你还有一丝骄傲，就冲进入涅槃，你我同进一战。无论输赢，我都会向老盟主求情，让四谷的香火能一起传承下去。老祖适合训诫，你全忘光了。这些年，你打压同辈，攀附权贵，做的错事还不够多？也罢，三少爷真能保住云烟谷？当然，我知三谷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所以弦月、玄冥两股也会受我庇护。好，师父。三少爷想要包庇三谷，是想告诉所有人，你比修仙盟的规矩还高吗？啊，宁毅回来了，不过，怎么不见剑气境老祖？宁毅，你非要和我作对？不敢，但有罪之人就该受到惩罚。不过，修仙盟内部大换血，意味着东西两境开始角力。如今，只你一人在这拉拢三谷，难道是二少爷没有惜才之心吗？三谷这块肥肉，李白金当然想要，可谁让我棋高一招，快他一步？哼，是。盟主令制。盟主令制。三谷这口肉得等老盟主允了才能蒸，否则就算是饿死也不能张口。在这方面，二少爷要远胜您呢。哼，呵呵，恭喜宁毅少侠。恭喜我。三谷作乱，风雨飘摇，多亏您出手，才能拔出盟中隐患。好说好说。云烟谷主党通伐异，以武犯禁，实在让老盟主寒心。念其修行不易，撤去谷主之位，做护道者100年，亦属重罪。谢老盟主。其他涉事人员，老盟主则交由宁毅少侠代为处置。凭什么？宁毅有什么资格处置我们？这便是老盟主要宣布的第2件事。赐蜀山宁毅践行使封号，再赐修仙盟克星之位，府邸一座，赏银10000两。特殊时期，良禽择木而栖不假，但请您千万记住，人族天下最大的一棵树，始终还是老盟主。恭喜宁少侠。现在，践行使可惩治受罚人员了。宁毅，此事计了，我与水月先回山门。两位放心，落日谷之围已解，这次责罚，仙月、玄冥两股都逃不了干系。践行使可考虑好了？按修仙盟的规矩，
三谷因闭门思过10年，断绝香火，门下弟子无缘大朝会。宁毅，你……但做错事的是上面的人，与底下弟子何干？所以，我只要犯错者镇守边境，平妖征战，便可戴罪立功，重获自由，也不得再入仙灵城即可。有过就有功，若非落日谷倾力相助，只怕我今日凶多吉少。希望修仙盟也赏赐他们。这件事我会向老盟主禀报。跟我走吧。师傅，宁毅少侠，或许我该喊你践行使，或修仙盟客卿，或蜀山小师叔。喊我宁毅即可。咱俩聊聊。宁毅，祝贺的话我就不多说了。今天我来这里是想代表修仙盟的无极堂，邀请你加入东境阵营。别急着拒绝，我听说你是一个不世出的天才，修行需要相当多的资源。若你愿意加入，我可以提供你破10境的资源。你想要我做什么？宁毅，你果然有趣。我听说你在西境劫了李白灵一批货。是又怎样？早年我处处打压李白灵，只伸出一只手，隔着4万里他都得让我3分。他的货我劫，他救人我杀，西境的大小势力我都清楚，唯独有一次失了手。那批货是他送去蜀山的敲门砖，因为他想成为蜀山的小师叔。哼，现在蜀山的小师叔是我。所以，我要你在狩猎日再帮我劫李白灵一批货。你可以不用蜀山身份，一切行动全凭这枚长令联系。届时还会有其他人马策应，如何？成交。我就知道这世上没有白吃的午餐。令牌里的窃听法阵可以卸了吧？我打呼噜的时候可不喜欢被人听墙角。请便，东境阵营的令牌可以为你解决很多麻烦，事毕后你可自留。那就告辞了。若是大朝会还能碰见，可再公平一战。宁毅，宁毅，没事了，都结束了。我知道你一定会平安，可下次再有打架的时候，必须带上我，不准再把我丢下。听到了，听到了，女孩子家家的，声音怎么这么大？都怪你，害我在前辈面前丢脸了。宁毅，剑气境老祖的神念可还在？那缕神念已入我识海。剑气境前辈说，只要供给他足够多的灵灰，终有一日，他会复苏。对了，那个李白金跟你说什么了？事情就是这样。李白金并非善类，此行只怕凶多吉少。宁少侠真的不再考虑一下？前辈不必担心，我会谨慎行事的。而且，丫头也给了我不少福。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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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丫头，干嘛？
我没地儿坐了。哦，这是怎么了？不知道是谁，刚答应去哪儿都带着我，结果转头就不认账。我只说打架带着你，但我这一去又不一定会打架。骗子，哥就是个大骗子。那个，多谢招待，出来这么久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是啊。我送你们。哎，我的屁股！那我们走吧。哼，哎，真是的，坐个凳子也能摔。你真不打算带我去啊？哎，你笑什么？闭眼。真沉呐！我才不沉。御剑术，抓紧了。哥，我们这是要去哪里呀？我们去个安静的地方说话。竟敢违禁御剑！仙灵城中自有人不受规矩限制，如今的剑行使也是其中一员了。退下吧。是。仙灵城好久没有这么热闹了。成为剑行使，应该能更好的接触老盟主。放心吧，我知道裴明大人的冤屈，也答应过你。一定会替裴明大人报仇。此行我随李白金去北境，盟中人太多，若你的身份暴露，会很危险，所以乖乖在家等我回来。哥，我有没有告诉你，上任剑行使是我爹？他也用过这把修仙盟送来的剑，但是后来他死了。好了。我可不是你爹。你看，落日，咱们这一路什么危险没经历过？就算是天也会变，新世界终将到来。更何况，答应你的事我还没做到，又怎么会出事？放心吧，我们都会好好活着。哼。好了，丫头，你是要我搬座山出门吗？多带点好，有备无患。又留我一个人在家，担惊受怕的。我找遍了仙灵城的宝阁，实在找不到合适的鳞甲，价格还贵得吓人，只好自己做了件。喏，拿去吧。哇，市面上的防具完全挡不住7境修行者的攻击吧？可你这件抵御8境的攻击也不在话下呀。嗯哼，不愧是我家丫头，真有本事。那当然啦。你要出门了是吧？等等我送你过去。送到这儿就好了。哎，不行，我要进去看看。这个李白金真是不安好心。
要去北境，仙灵城有的是阵法传送，干嘛非要定在这种荒郊野岭碰面？唉，干大事的人总是有些奇奇怪怪的规矩。有房吗？今晚我们住着。不好意思，房满了。客官要想过夜，要么在这站着，要么去那里头躺着。你说什么？好了。诸位，我不想与大家为难，挪张桌子，借条板凳，今夜咱们就这么过了，如何？我是东晋春风山的山主，在座诸位都卖我个面子，我县下正缺一座炉鼎，只要你把这个丫头给我，我便做主留你一面。多谢前辈好意，炉鼎就不必了。有机会我定会去拜访春风山，好好清洗一下整座山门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在那别动。哥，小心！臭小子，有种别躲！小子还是有两下子的嘛。狂人砸剑！哥，怎么了？有人来了。与二少爷奔赴边境狩猎，的确是个功成名就的好机会。得了消息的山泽野修齐聚于此，都想来分一杯羹。可身为管事却轻慢贵客，该死！您客卿，如此可算偿还了东晋的招待不周。听说东晋韩约有1000张面孔，
南疆顶级的鬼修，今日一见，手段果然了得。你先回家。哼，别担心，虽然我不是什么好人，但这里是仙灵城地界，我不会出手的。听话。哦。不用替我担心。李白金一定想不到我们会提前到达边境。老盟主要求2位少爷公平竞争，以猎杀妖族的数量和品级定胜负。李白金以为控制了边境就能赢，正中顷刻先生下怀。妖族当年的统领者九灵元圣，就栖身于这片山脉。我爹将他击败后，整个红山也被修仙盟掌控。传闻此地留有九灵元圣的遗葬，一旦我打开这里的禁制，那些觊觎遗葬的大妖们就会自动送上门。上去！我不是在跟你商量，如果你不配合，他们自有办法提取你的灵灰灌入石壁。动手！好磅礴的灵灰！师傅说的不错，他体内果然有座灵灰宝藏。禁制一解，李白金必定知晓。你们必须将他安全送回西境阵营。是。堂主放心，您的女人，我们定会豁出性命守护。说得好。不好，他的灵灰失控了。可恶，竟然功亏一篑，白白浪费了这么多灵灰。他怎么了？顷刻先生说了，他的灵灰繁衍太快，又一直被强行压制，些微的刺激都可能失控。什么？你怎么不早说？富贵险中求，堂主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啊！不好，幸亏失控了，快想办法，我们快顶不住了。他的灵灰远超过我们的预计，必须把人活着带回来。别动，你伤得很重。刚才发生了什么事？堂主捏碎传送玉佩，回了营地。护道者大人为了救你，已经……为了救我。
前面就是人妖两族的边境线了。李白灵这批货有不少厉害修者护送，诸位可别让堂主失望。好嘞。啊，赶了这么久的路，忽然饿了呢。看兄弟打扮，应该同出自南疆吧？就是不知师门哪座大山。专心干活就好，别的少管。小兄弟，现在已经出了东境，这可是3不管地带。所以，小心有命出来，没命回去。你不管，下手轻点。放心，我们就吸点修为。一定留他一命。给我松开！合欢宗的吸魂鞭呢？鬼域界。小张的小鬼！给你。小兄弟很厉害嘛。鬼物应杀术。原来是鬼牙山的修者。哈哈哈哈哈！小子，我在南疆也是响当当的名头，你折在我手里，算冤。都躺下休息一会儿吧。这几个没用的家伙！呀！不是说了，下手轻点。我没下重手。我跟你拼了！生这么大个，戴面具有什么用？长了眼睛的都能看出是聚灵宗的人。公子，奴家知错了。别浪费时间，人一个也不能少，继续赶路。他们修为太差，其实帮不上什么忙。客卿放心，堂主找他们自有用处。今天真倒霉！傻大个起来了！人齐了，都做好准备，货物随时会到。这个徐清客果然有点东西，居然能在我的眼皮子底下暗度陈仓。李白灵没成功，我已通知燕姿，让他改道接货。我还道徐清客有什么通天本事，连我都要吸收10多个命心境修者的灵灰，他还想兵不血刃的把事儿办了。打开这个禁制，我可能要跌一个境界。补品都准备好了？自然。
这就是九灵元生的眼睛，不愧是寒月先生，也只有他能拥有这么庞大的灵辉，开启禁制。李白竟用寒月开门，那李白灵呢？徐姑娘，难道李白竟要劫的是徐姑娘？前方阵法异常，绕道，往东走出宿高台。是。出发。好嘞。3、4，好。不好，结阵！呀！哼！妖，原始妖族！哼，原始妖族，那种下贱种族也配与我并论？修道受水，他是江林。江林，那不是大妖麒麟的后裔？如今妖族年轻一辈的前3甲，他怎么会来这里？妖族也有挂布先知，许是推算到九灵元生禁区开启，想来分一杯羹。还敢当着我的面聊天？这里可是人族领地，你敢跨过来，就不怕修仙盟的大人物出手灭你？哼，我既然来了，就不怕被发现。但你们见了我，却不跑，是因为这马车里头的东西？罩着他！哈哈哈哈！看来这里头确实有宝贝。唉，本想等你们结了祸再动手，可李白灵这蠢货动了禁制，让大妖提前到了。再拖半刻，我这些上好的补品就得便宜妖族了。哭什么？我最见不得美人落泪。等回了东境琉璃山，我会在琉璃盏里为你重塑一具身子，从此侍奉我左右，伴我登下闲读，怎么样？鬼影无数。我让你跑了吗？海月先生，求求你饶了我！没骨气的东西，真碍眼！
真舒服。难道劫货只是幌子？李白京聚集这么多修行者，是想为给开启禁止后元气大损的韩月？真聪明，宁毅。虽然你和二少爷的买卖没成，但我还有桩交易，只要你同意，现在我就能给你突破到10境的资源。你只要给我一滴剑道本命精血就行。我知道，剑修全靠这滴精血修行，不过给了我，你至多半年就能重新凝聚。你可得想清楚，10境需要多么庞大的资源，这可是笔稳赚不赔的买卖。然后，你就能将我练成第2个烟姿，成为只有一半神智的傀儡，为你所用。哼，你倒是聪明。普通攻击完全无效。燕姿，你也不要太占宁毅便宜。同境界一战，看他有何手段。的确难缠。宁毅，若你输了，可是连当傀儡的资格都没有了哦。燎原一式，燎原二式。哎呀！狂人拿剑！宁毅，你果然有点意思，竟能让燕姿使出第3式。我刚说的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下？这枪下去，你可不一定能扛得住。少废话，要打就打。唉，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。燎原中式，剑海星潮。不好，看来是我少瞧你了。燕姿是个好傀儡，可不能毁在你手里。不好！嘿，雷暴风！有破绽！藏了这么多符箓，手段颇多啊！比不上你，不过你的皮囊怕是要撑不住了。资质上佳，又有过人的眼力，我真是越来越喜欢你。神不神，鬼不鬼，南疆果然全是怪物。这个女人虽然资质不行，却是上好的容器，
我从琉璃盏带出来，周围吸食足够的养料，孵化我看中的孩儿。只可惜，魏童子的天赋再好，也比不上你。我不该那么早做出选择。距离涅槃只差一线，我要是有了你，必能成功。多行不义必自毙。你做了那么多伤天害理的事，就不怕涅槃的时候被雷劈死？我含冤要涅槃，哪道天雷敢劈我？那就试试。自量力。行不行？试试才知道。爆符！天雷降世！不好，若让他扛过死关，真有可能涅槃重生。继续，靠你了！含冤，我助你涅槃！哈哈哈哈！就凭你们几个，还想拦住本大爷？这里头到底是什么？居然设下这么多防护阵法！哎！雕虫小技！去！什么？风狐大人，乾坤挪移法阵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传送。快走！有意思。休想！一路走好。现在怎么办？螳臂当车。开盲盒的时候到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
若遇危险，捏碎玉佩。会是什么好宝贝？哟，好强的法阵结界！八荒之门。真费劲，好久没变身了。哼。难道那些修行者拼死也要保下的，就是这个漂亮姑娘？今天真是当血霉了。老头说的对，女人只会影响我出刀的速度。这个小美人的气味很好，我要把她抓回去。急什么？抓个女人能费多少事儿？怎么会有个小孩躺在路上？小朋友，你没事吧？徐姑娘，宁毅，这个小孩就是韩约的本体，我刚才明明已经打散了他们，小心！哟！这就是你找的靠山？就凭他，区区6境也敢与我斗？先吃我一刀！御剑起杀！怎么会有这么强的灵辉？这小子有点东西，往红山方向去了。很好，方向一致。再难留你，再去九灵元圣的宫殿。他要带我们去哪儿？安全的地方。可是输送太多灵灰，吃不消了。没有，只是没想到能再见到你，我太开心了。哥哥说过，人生在世，只有抓住重要的人，才不算白活。宁毅，你来仙灵城后，我给你写过信的，好像给你带来了麻烦，那并非我本意。我没有麻烦，朋友之间没有麻烦。你最近如何？病还发作吗？你哥他们是不是难为你了？你给我写信，李白林必定恼恨。你哥就不拦着点？是了，如果他真的在意你，怎会让你来这么危险的地方？不是这样的，我哥他只是想让我们的生活好起来。
他为达目的，利欲熏心，连你这个唯一的妹妹都能牺牲。若你我未相遇，你会如何？只要能和你在一起。这里面是九灵元圣的遗葬，李白灵带我过来，就是为了开启门口的禁制，引妖族过来。看来我这一趟不算白来。你要干嘛？一座遗葬摆在面前，当然要进去取啊。神龙绕山，退后点。怎么了？我要破开这面石壁。细雪，扬！好重的水汽！我记得哥哥说，九灵元圣走的是炼体肉搏的路子，不可能与水有关。难道李白莲找错了地方？来，这里并非九灵元圣的，也不一定。这里妖气浓郁，聚而不散，肯定有大妖一藏，而且这是九灵元圣吗？九灵元圣，本是道宗的圣元老祖坐骑，而这位老祖修的正是水道。即便是老祖没入不朽，照样会受岁月侵蚀。圣元老祖死后，九灵元圣就回到了妖域，成为了妖族大圣。听说他开启了灵智，血脉返祖，开辟了妖族新的修行道路。这个方向的妖气好浓郁。宁毅，所以这其实是圣元老祖的安眠之地。可这股浓郁的妖气又是怎么回事？不清楚，或许走得深些，能找到答案。寻龙绕山，好巧啊！小美人儿，又见面了。待在这。这里要是没有风镜星辉，刚才那一刀就能要了你的命。可惜，没有如果。那就两刀要你的命。
用的东西。宁毅，你没事吧？还真是郎情妾意，不过放心，他很快就要死了。胜负还未可知。不服？那我就打到你服！八荒斩！剑海出鞘！听说妖修开启血脉之力后，战斗力会翻倍。这里有经济压制，开启血脉会有反噬。剑修果然难缠。小子，人族顶尖那一批我大多见过，可没见过你。你究竟什么来路？蜀山，宁毅。宁毅，哼！我记住，来年今日为你坟头倒酒。怎么，这就不行了？剑意凝实，法相。阳多。不打了，不打了！你这人类简直不讲武德啊！打人不打脸，不知道？有这个说法吗？你刚才那招厉害呀！我们麒麟一脉可是出了名的体魄强健，居然挨不住你那一通乱锤。他是不是被你打傻了呀？喂，小美人，我听到。对不起。说对不起有什么用？哎呀，我浑身疼，要小美人亲亲才能起来。那是什么？去死吧！受死！小心！小美人儿，是算准了我舍不得对你下重手吗？喂，是男人就别躲女人后面。呀哈！没事吧？再催动灵辉，会加速反演，你的身体撑不住。没关系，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能救我。你这是何苦？喂，你们说过没？我的耐心可是有限度的。乖乖在这等我。宁毅，你确实不错，我还……我还没说完，你就开始了，真没趣。徐姑娘，吵什么？你的对手在这儿。滚开！身为剑修，居然丢了自己的剑，你死定！是疼！今天真是诸事不顺，遇到那个小美人就没好事，真麻烦。
不行，若非必死的局，不动静了。你这一路都在催，那柄白狮子长刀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能拔出？而且老头说过，此地千重险，即是催命符。不过让人跑了2次，这口气确实有点咽不下去呀！别怕，就算他进来了，也会被这里的47座阵法困住。那我们算是暂时安全了。妖族嗅觉灵敏，他刚才就是闻着味儿追来的。清风符。这样他就闻不到了吗？应该可以了。阵中不能御剑飞行，抱紧我。闭上眼睛。除了红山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打算？如果你想要自由，我可以帮你离开西境。李白灵的势力虽大，可算不上通天。我认识教宗陈毅，他能出面保你。然后呢？然后，你就可以过你想过的生活。我的生活从来由不得我做主。只要你想，哪怕前面是刀山火海，我也会为你达成。可是，只要你想，妹妹，喝粥。还疼吗？妹妹乖，睡着了就不疼了。一切都会好起来的，哥哥会治好你的病，给你买最漂亮的首饰和衣服，让你顿顿吃肉。谢谢你，但回去以后，哥哥会将我献给老盟主，我不能破坏他的计划。徐清客这么对你，你还想帮他？如果没有他，我早死了。他给了我很多，现在想让我还回去，我该还的。日后你若有空，就来盟里看看我吧。我也只有你这么一个朋友了。徐清客找的大夫压不住灵辉，我的骨笛就先放你这儿，不舒服的时候可以将灵辉输进去，万不可被外人发现骨笛的存在。那是圣元老祖的七星剑。这里有危险！这里的阵法压制着星辉。怎么了？
你想要七星剑的剑骨？不行，圣元老祖出自道宗。什么？好重的灵压！你真的没事吗？没事，剑气有灵，王不见王。是我的吸血诀刺激了七星剑，才让它释放威压。你没带剑，所以没受影响。回来！他是不是在等着你握上去？圣元老祖是鲛人。圣元老祖从生至死都有切实记载，是人生无疑。但七星剑在此，能附着剑上的残魂，只可能是剑主。他睁眼了。你是圣元老祖？是，也不是。坐忘之后，前尘尽忘，如何能算复生？七星剑。谷地居然能将七星剑收入我的尸骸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如此纳剑于身，不就和裴明大人的剑藏一样了吗？宁毅，你在说什么？没什么。刚才那鲛人说的坐忘复生什么的，到底什么意思啊？道宗确有一卷失传秘术，名为坐忘复生，将死时抛去肉胎，忘却前尘，便能以一副全新的身躯活出第二世。可这只是传说，无从考证。忘记一切的重生者，连身体都换了，还算是原来的他？是了，所以鲛人才会说他是圣元，又不是。这么看，他好像还保留了记忆。也或许是被人告知了前世的事。我愿追随您1000年、10000年，直至永恒。这是妖刀。一路过来的法阵，以及之前悬于碑上的七星剑，都是用来镇压这把妖刀。不好，江陵的妖气飘过来了，这么多阵法都没困住他。逆神符不是隐去了我们的气味吗？为什么他还能找到？这些阵法不仅有镇压的效果，还能隐藏白石妖刀的气息。如今阵法破损，江陵可能是闻着妖刀的味找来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吞噬掉这里浓郁的妖气。若我能成功破境，谁胜谁负还未可知。风界星辉的禁制也解除了。糟糕，这次吸收太多妖气，身体承受不住了。宁毅，宁毅，好烫！
原本还担心使用麒麟天眼后没力气收拾这小子，想不到风景行会的限制居然解除了，是这小子干的吧？宁毅，醒醒！想破镜，还得问我答不答应。你，宁毅！丫头，什么人？就凭这样是困不住我江陵的。如此凛冽的剑意，已不输骆家山的叶鸿福，修仙盟第2的修行者，既是宁毅唤出，或许这仙子也出自蜀山。宁毅，你破镜成功了。幸得机缘，还悟得剑意境界第1重。你以为入了7境就能打败我？我可以不要这个小美人，也可以放你离开，但你得告诉我，刚才那些剑气符箓出自何人之手？用那女剑仙的情报换你们2条命，很值了。哼，一言不合就动手，怎么？那是你的女孩？在上面。力量怎么增强的这么多？御剑斩杀！宁毅，你没事吧？放心，他动不了。只是驱动3剑幻影，就耗光了全部星辉。还好，这头大妖轻敌了，不然这招能不能奏效还两说。如果你还有力气，肯定会过来杀我。宁毅，你已经让我意外太多次了。我这妖天生讨厌意外。麒麟后裔，皮真硬，这都打不死。人去妖蛛修炼，妖靠猎人精进修为。吃了你，我的境界应该能更上一层楼。住手！你要的是我，我跟你走，放了他。但杀了他，我照样能带走你，所以这个条件不成立。无礼！开！刚才你捅了我一剑，现在该还你了。你，看来你也伤得不轻。如果你还能动用星辉，这件鳞甲挡不住你。对了，这是你口中那位女剑仙给我做的，她很贴心，对不对？该死！这个幻甲居然
还有这种反噬功能。婉心，陈大大又不能动弹，我们得赶紧离开这里。不急，许姑娘，还请助我。我能为你做什么？再给我一点你的灵灰。只要将灵灰灌入骨笛，我就能吸收。灵神，不要抗拒它的进入。群龙绕山，灵翼。今日不杀你，难泄我心头之恨。你的刀断了。这又如何？还有把那柄妖刀。孙人大人，红山是出什么事了吗？狮子怒吼，看来被封印的九灵元圣醒了。过境没触发平妖司的翻天印，这位唤醒狮子的大妖来头不小啊！九灵元圣居然没死，糟了，两位少爷还在那边狩猎。率人过去接应，尽快送那两个姓李的离开。那九灵元圣苏醒的事，这不是平妖司能解决的。传信回仙灵城，让军师处理。是。许多妖兽正在往红山聚集。有热闹看了哦。好恐怖的妖气！可恶，身体动不了了。什么情况？麒麟古皇的后裔啊！你拔了我的刀。因果循环，你去白狮子，还我自由，两不相欠。说好的两不相欠呢？麒麟古皇曾帮过元圣，他不会为难你。还不为难？老头，你再晚来一步，我就没了。恭喜元圣复苏，他要来了，需要妖族出手吗？什么？我虽为妖神，却与妖族没什么牵连。成就大圣地位，恶难与造化，全拜主人所赐。这一战是我的个人恩怨。你力量耗损太多，恐难以抗衡。所以我要你的一滴精血。哼，多了这滴精血，胜算会大多少？半成。
九灵元圣以杀伐正道，以屠戮涅槃。这些妖兽继承了他的血脉，如今到了返还的时候，就要献上自己，为他的父祖奉上一份力量。这么大阵仗，梵天印必有感应。要是修仙盟的大人物来了，不行，我们得立刻离开。不急，且看着。啊，看着。瑶池圣母，宋天王，我等已护送2位少爷到了安全地方。退下吧。哇，元圣复苏，好大的排场！爹娘，你们真不管？我们只是感应到七星剑的气息，前来寻剑。九灵元圣的事，盟主会亲自处理。盟主要来，说起来，当年盟主与裴明那一战，可是受了不可愈合的道伤。他的伤好了？不管盟主的伤好没好，他既然能等到九灵元圣恢复到全盛时期，就表示对这一战很有信心。还在想七星剑？道宗为找回这把剑，花费太多心血。当年圣元老祖离去，七星剑不知所踪，只在数百年前现世一次，后又是长久的消失。如今再次觅得七星剑气息，也不知是福是祸。九灵元圣与老祖交情深厚，可能是他身上沾了七星剑气息。如果那缕剑息出自九灵元圣，为何现在又消失了？娘，我听说那狮子当年拼命想要跳出倒悬海，就为替他主人了了一桩夙愿。未必，据道宗典籍所述，他是为老祖封印永镇地点。那又何必出来？哟，好漂亮的姑娘！这小子是哪路神仙？要美人不要命啊！九灵元圣，如你所愿，来了，你又当如何？我要杀了你！是幻象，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我答应你，只要你继续沉眠，我就不会动你。你的骨血接壤大地，灌溉你的子民，他们将代替你，永远在这片土地活下去。你也配提他？你也配提主人？为了让主人坐望成功，开辟第二世。可知我付出了多少？炼化了一直跟随我的妖君们，耗尽所有神念。可你又做了什么？你骗走了他，坚住我的生魂，最后被害死了他。哪怕被封1000年、万年，我也不怨主人，我只怨你，主人。又如何？他不是圣元，你费尽心机为他开辟出生命最完美的形态，让他成为妖族天生的主宰者。鲛人，没人比我更清楚人族最大的敌人是什么。如果主人的第二世只是普通人，你还会杀他吗？会，我不信什么第二世。圣元死了，复生的那个东西不配拥有圣元的灵辉。你怎会无情至此？都结束了，元圣，我会让你和圣元团聚，在我的身体里。唉。
这就打完了，也太快了。只要你愿随爹回虚名山修行，你也可以。大可不必。我留着除妖挺好的，为人族光明的未来献出一份力。你在边境5年了，三清阁的大先生可是为你介绍了个好姑娘。我的天！当初我为什么带朱砂丫头出来，你们不知道。我不要娶盟主的女儿。宋雀，该回盟了。是，盟主。公孙越大人，这些是您要的卷宗。你就是我的新副使顾浅。愿为少司手大人献犬马之劳。我已接手上个副手的活，您要查的剑宁使宁毅和他身边那个姑娘，都是通过非法手段入境。这卷宗详细记录了他们这2年发生的事。大人为何要查宁克前？以他的身份，就算有非法入境的前科，上个副手就是因为问题太多才被换掉。做好自己该做的，别问不该问的。最重要的是，无需提醒我，宁毅现在是什么身份？是。外面为什么这么热闹？边境出了意外，狩猎提前结束，所以2位少爷今天回仙灵城。听说这一次去往边境的高手数不胜数，所以猎下的妖兽数量也比以往多。重点是提前回来了，修仙盟果然强悍，总有一天能杀光全部妖兽。九灵元圣回归星海，这次的狩猎日是最后一场了。听宋雀的意思，父亲既然想放过九灵元圣，为什么还要放任我们打开禁制？他对那鲛人一石二鸟罢了，既可唤醒九灵元圣，又能考验我们能力，何乐而不为？且不提这个，二哥让韩约炼化宁毅，是觉得山高皇帝远，父亲管不到边境。宁毅接了徐臧的小师叔之位，手握戏血剑，身边还有个姓裴的丫头，实在让人不多想。裴家满门被灭，没有活口。万一呢？盟里要查，这事就是春风入夜，谁也拦不住。仙灵城有通天珠，可仍有父亲不知道的事。我本以为他什么都知道，现在我只觉得他老了，真的老了。是就好了。愿哥哥平平安安，风雪小些，雨也小些，早些回来。快控制住他！是我呀，你怎么了？宁毅一路都在昏迷，结果到家门口了，反倒开始发狂。他是妖气入体，才失去理智，现在没事了，带他进去吧。等会再来找你们算账。哥，你坚持住。就放这里吧。我哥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他在边境遇到了什么？等等，音符，他们
被石境大妖江陵追杀，很艰难才逃出来。刚好我和家人路过，顺手救了。这些天财地宝都是蒙里给的，让宁克卿好好补身子吧。等您一醒了，我等再来上门叨扰。裴姑娘，之前在感业寺，宁姨为我治病时，我们曾有过几面之缘。不知裴姑娘可还记得？我不是针对你，只是我哥受伤，我没怪你。他是因为我才受了这么重的伤，本想亲口道谢，可他一直没醒。过会儿就有人接我进修仙盟，也不知下次见面是什么时候。时间紧迫，我长话短说。李白灵和李白京都知道我们进过红山，按宋大人的意思，日后他们会更针对宁毅。我也是从他们口中得知，这10年一开的狩猎日，名为妖猎，实则是老盟主给2个儿子的考验，看谁能觅得90元圣石棺，取其遗葬。现在遗葬全被宁毅收走，只有一把白狮子长刀落入江林手中。那大妖被妖族大能救走，估计日后也会找宁毅麻烦。不过我们还是着眼于当下。宋大人的背景不一般，此行我们能平安回来，也是多亏他费心。他已承诺日后会常来拜访，2位少爷应该也会看他薄面，有所收敛。打扰了2位。盟主在边境见得徐姑娘，甚为喜爱，特命我来接姑娘入盟。宋大人说能给我1个时辰，这么快就到了？还没呢，我只是先来候着，免让姑娘久等。该说的我都说完了，但我有件事儿，不知该不该问。你问，我看情况的。裴姑娘是宁毅的什么人？亲人。那宁毅有喜欢的人吗？那是哥的骨笛。如果不想离开，不想离别，就意味着喜欢。那，你还是亲自跟我哥说吧。有些话是必须面对面亲自说出口的，不应该让人代传。看来我得走了。你和我哥在红山，应该有很多难忘的回忆吧？我不是一个幸运的人，与我有关的也不会幸运。裴姑娘，替我谢谢宁毅。修仙盟很大，每年来的姑娘也很多。有些姑娘直到老死也见不到盟主一面。不过徐姑娘，您和其他人是不一样的，您就安心待在东乡，会有专门的老师来教您礼仪规矩。这边请吧。你的贱婢，你就这么来了盟里？置3少爷于何地？我叫静白，奉命来教你盟里的规矩，之后的日子，保证让你终生难忘。你身体还没完全恢复，就算去了修仙盟又能如何？我又不是去打架，只是想看看徐姑娘情况。你哪次出门没打架？那个姓宋的也说外面不太平。哎呀，外面是外面，他们不会，
也不敢在修仙盟动手。你要去就去，反正徐姑娘一直想对你道谢。该是我谢谢她。红山那一趟，我们有如共生，她死我死，她生我生。哼，看来你们真有点什么。啊？什么？我让你早去早回。咋？就他们送你回来的，平遥司的人，从5天前就一直守在这，说要为你保驾护航。我家少爷还在处理一些事情，宁可卿若想出去转转，我们会随从，以免发生意外。我要去见徐姑娘，她过得好就万事大吉，可要是不好，若有人对宁可卿不利，我等拼死护您周全。驾！2位少爷在盟里斗得凶，他们的娘就在后院行封作了，就连生下嫡长子，有北境势力支持的大夫人都要避其风头，而隶属南方势力的素华夫人，因为生的是女儿，就没卷入党争。宁可卿，此地不可擅闯。既知你身份，还敢拦下，就是有拦的底气。这。若执意要闯，新军界大人物会直接出手。我要带宁毅入盟。以瑶池圣主和宋天王的身份，自然哪里都去的。世上无难事，只怕有权人。这，知道这尊瓷像多贵吗？把你卖了都赔不起。你真以为凭着这张脸，就能被盟里的大人物瞧上？5天了，送你进来的人来看过你吗？这是什么？还给我！打你这么久没反应，倒是为了个破烂玩意儿进来。新郎送的？退后！哼！看来你是真的不想活了。放开他！何人胆敢？宁毅，是我，你还好吗？我好难受。果然，徐姑娘在红山强行催化灵灰，加快了繁衍速度。这里交给你们。你们好大的胆，竟敢纵马佩剑，在盟内行凶！你是奉谁的令，虐待徐姑娘？禁卫，禁卫呢？来人啊！快把他们抓起来！快呀！省点力气，留着受审吧。灵灰一满，已经无法控制了。凶！清白不堪重刑，自尽了。宁肯自尽，也不肯指认背后主使啊！少爷，请自重！哎呀，下手这么重，谋害亲夫啊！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贫？徐姑娘如何了？我又不是大夫，我哪知道？宁可卿，这是我家少爷
宋伊人。红山河这次的事，说谢就俗了，帮你也是顺手。我知道你和那2个姓李的有嫌隙，刚好，我也看他们不顺眼，所以，我就喜欢看他们吃瘪又奈何不得我的样子。入盟是件意义非凡的事，寻常人家的姑娘要能进来，做梦都会笑醒。可对老盟主而言，后院只是用来延续子嗣。如今盟中的4位夫人，诞下3龙1凤，有的间隔快有甲子，寻常人家哪能熬到？你不希望徐姑娘进来？若是你想，我就向老盟主讨了她，让你带回去。徐姑娘的去留，应该由她自己决定。也是啊，她还有哥哥，肯定要留在盟里。不过她现在身份尴尬，并非以3少爷的名义进来，也难怪那边会打点净白，对她小惩大戒。放心吧，盟主已经为徐姑娘安排了一位灵山来的老师，哪怕她仍是笼中雀，但在盟主的照拂下，关她的笼子已经变成人族日月交替的天地，这是好事。你说的对，是好事。阴毒。我帮了你2次，或许你也可以帮我1次。好。没听就答应？只要我能做到。不愧是我偶像徐藏选定的继承人，爽快。你刚说你偶像是谁？徐藏啊，当年徐藏单枪匹马，一人就砍翻诸多宗门大能，简直让我佩服的不行。我这辈子的梦想就是像徐藏一样，当个真正的浪子，在广袤无垠的大草原上策马奔腾。以你的身份，不该向我变强，赶超你爹娘？以我的身份和资质，要是不快点成亲，才是真的要命。老盟主想让你娶他女儿？聪明啊，兄弟，这都能猜到，老把戏了。道宗和佛门都以传教为主，信徒众多，一旦掀起波澜，对修仙盟就是致命的威胁。所以这些年，这2座宗门一直维持着微妙的敌对，直到我爹娘结成道侣，生下我。你的身份，足以凝合2座宗门。唉，强大如裴民，也抵抗不了老盟主的意志。焉知昨日之裴家，不是明日之宋家？需要我做什么？给我那座能悄无声息潜入清军府邸的阵法，我要助4小姐逃婚。4小姐逃婚？放心吧，以后这里会很太平，你也会有新的老师。林慧再满意，就存入骨笛。若日后方便，我会常来看你。抱歉，那个人不会再出现了，都过去了。我们该走了。是我错了吗？这世上有好人，就会有坏人。如果你不反抗，不变得强大，就永远受人欺凌。只有成为能够主宰自己命运的人，才是真正的活着。
我是灵山的萧山居士，你可愿随我修行？你能教我什么？万事万物，看你想学什么。我只想学怎么活着。这个有点难，但我会尽力教你。事不宜迟，不如现在就开始修行。这家牛肉馆味道特别好呢。是啊，是啊。哎，这边请。跑堂的换人了。原来的跑堂回老家了，我是新来的。客官要来点卤牛肉吗？这是我们店推出的新品。好吧，那就尝尝看吧。客官这边请。徐锦，你是怎么跟我保证的？放1万个心，情报司好不容易才从执法司抢来丁宁毅的活，结果你倒好，在人门口卖牛肉卖到脱销。怎么着？我是来让你赚钱的。老大，小徐这牛肉确实卤得不错，你考没考虑让他回去后换个岗位，往厨子发展？小浅，没大没小，叫队长。之前是谁徐哥哥长，徐哥哥短，跟我屁股后面叫了20年，还非要我喊他小浅的。哎呦！以前是以前，现在你就是小浅。顾队长小弟，还有你从厨房支走的特供肉，都从月钱里扣。之前执法司就查过宁可卿，不是什么都没查出来，我们再查算个什么事？你还把小队长送进执法司当暗哨，就不怕招惹贵人？哎呦，天塌下来有2少爷顶着，你怕什么？再给我卖肉忘了正事，扣你月钱！啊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啊！少侠救命！执法司的人逼我给保护费。不想死就滚！退下，我来。今天算你们走运。多谢少侠出手相助。执法司却穿着情报司的制服，倒是稀奇。最近可有人来府上拜访？除了宋大人的人马，并无其他人来访。哦，落日谷寄来几封书信，已交给裴姑娘。有劳了。怎么去了这么久？难道是徐姑娘？徐姑娘没事，是宋伊人和我谈了些事。哇，好香，刚好配我熬的粥。牛肉粥来喽！黄牛肉专供修仙盟，却出现在咱们家门口一家小店里。所以那家店结了修仙盟的肉？我开玩笑啦。之前他家的牛肉锅你也吃过？用的黑牛肉，横切的。但现在的肉是竖切，因为刀很锋利，所以切面看起来齐整。操刀的是高手。味道不错，就是汁水少了点。除了那家牛肉店，附近还出现不少生面孔，有人盯上我们。别怕，谁找你麻烦，我就反找回去。好，有丫头在家坐镇，我当然放心。必须的。原来4谷之首的云烟谷这么破旧啊！
龟福山林巡想来见识一下银烟谷未来的掌舵人连青，到底配不配得上这名头？不如我们来打个赌，要是我赢了，云烟谷自此抵我龟福山一头，你们弟子见我龟福山弟子也得退避10里，倾道让行。怎么，怕打起来伤及你家，还特地弄个罩子圈起来？哼，阵法这么快就做好了？小子母阵可以逾越空间限制，打破壁垒。只能用1次，所以你没有试错的机会。还没开始就咒我，不过就这一张小小的符纸，真能让我跨越整个南方？南方3司的阵法是从云烟谷学的，而连青府上的阵法又高于南方。放心，就算你再多带一队人，也能安全逃出来。那就好，反正我和李白桃已经说清了，离开南疆后两不相干，他追他的小白脸，我就带着我家朱砂窝长白山修行。司小姐为什么会要送去南方？她娘就是南方大宋门出来的，送回去当个小霸王，总比窝在门里强。谁知道什么时候就死了？咳什么？我又没说错。嗓子不舒服。疼！疼！你轻点。要没别的事，能不能把他们扫地出门？等等，我还有几件事要说。门口盯梢的人找出来头了。修仙盟情报司的徐锦，还有其他30多名人员，分布在周围的商贩、路人中，他们都是少司手沈凌的手下。情报司？李白金在调查裴姑娘。你和徐藏的关系人尽皆知，现在你身边跟了个姓裴的姑娘，也不难猜到裴明头上，毕竟裴明那个魂归星海的独女和他年纪相仿。不过问题不大，我已经打过招呼，最迟明天你门口那些人都会撤走。多一个人知道，就得多杀一个人。哼，你就这么对待救命恩人？恩情留着下辈子还。你耍我！你先开始的。还真是半点亏都不肯吃啊！喂，给你句忠告，不要一说你家丫头就急，弱点要藏好，不能被外人知道啊！有我在，就没人能伤他。哥。行了，别秀了，知道你们恩爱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你从刚才就一直在说，怎么话这么多？行，我长话短说。长灵塔将开，你应该知道这意味着什么。其他宗门的天才都要来了。大潮会在即，修仙盟开启长灵塔，让众生得一桩造化是旧习。如今你被盟内的元纯军师列为星辰榜第1，很多人不服，届时可能会来找你麻烦。哦，说起长灵，我曾听说过，那里有诸多机缘，但只对20岁以下、7境以上的修行者开放。毕竟是人族千百年来的传承根本，要求当然严苛了，不然人人能进，岂不成了菜市场？哎，展开说说，长灵里头到底有什么？快说，
别墨迹，画。自修仙盟成立以来，每位涅槃境的大能都会入长灵塔，留下一幅自己的画像。哎，不是每位啊，比如韩约这种邪魔歪道就不行。修仙盟能容他在东境当山大王，却容不得他入长陵流芳百世。一幅画像，就算机缘了。你们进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可惜我要动身去往南方，这长灵塔是去不了喽。朱砂，走了。我送你。哎，没什么好送的。山水迢迢，总有再见的一天。哎，出发前我们去下那个飘香楼吧，早听说那边特别好玩。唉，他活得真潇洒，一点也不把离别放心上。聚散随缘，再见时才会更欣喜。是吗？啊！长灵塔开，却不见守门人。见那喜怒无常的煞星做什么？当初他可差点将韩约先生的琉璃盏打碎，想来对我们东境众人也没什么好脸。那我们是现在进去？切，急什么？这里头又不是先进就先得。其他，你看那人，是不是走进去了？啊，塔里之前的法阵，真的都解除了？好奇怪，画像不是都在2层以上，怎么1层冒出张画像？啊，她是剑湖宫的少公主61。就是那个3岁就入境的那个神童，这么恐怖！我听师傅说，长林内充斥着大能意志，即便守门人将这些神魂的冲击力压低，也不是后进修者能长时间承受的。所以进去以后，每一个呼吸的时间都很宝贵。所以61已得造化，不行，我们也得赶紧进去了。这幅画上没有意境，也没有任何契机，他到底在看什么？唉，算了，别管他，正事要紧。一幅破画，有什么可看的？枪身的长气剑。啊，他是小剑仙王毅。喂，61，我跟你说话呢，聋了？听说东境来客，都找上了4股大打了一场，连清战平，钟离、顾苍皆输。本来你是要去挑战落日谷的声声慢吧，结果因为修为太低，没敢登门。什么意思？要打就出剑，不打滚远点。该死的小鬼，胆敢看不起我！小师弟不可！若在此耗损了神念，便没希望登上顶层。小师弟有着大好前途，何必跟着疯子一般见识？61，等出了长林，你我必有一战。哼！11少侠，不止在看画吧？不错，我在等人。来长陵前，我去了趟宁毅府上。先前谷内清理老祖洞天，发现一幅画像，水月师叔托我带给宁毅，
想来他现在正在府上参悟画像。如今长陵快关了，我应该是最后一个。再等等，等不到就算了。嗯。聚灵符，静心符。数日不见，你又有了新的造化。前辈，经狮心王的灵灰晕染，我的神念足以维持清醒。不过这池中灵灰，好像不只有狮心王。这剑的主人来头不小啊，至少在长生路上走得比我还远。看来我沉睡这2000年，人族天才辈出。哎，这剑你哪得来的？前辈这么多问题，我该回答哪个？哈哈哈哈！一个个答，刚好也让我熟悉一下这具久未用过的肉身。哦，原来你将骨笛分给了那位姓徐的姑娘，而她为缓解病痛，又把灵灰注入此剑。我能提前恢复神念，徐姑娘居功至伟啊！是啊。徐姑娘与我也有数次救命之恩。不过我刚才就想问了，你既然半只脚踏入剑气2重境，怎么星辉境界还停在7境？我星辉破境所需资源庞大，实在有心无力。剑修以星辉为身，以剑气为魂，缺一不可。若只修剑气，不具星辉，便无法点燃命星，难走长远，万不可厚此薄彼。我记住了。哈哈哈，行了，你参悟那幅我留下的画卷，你费了不少时日，趁着长陵未关，去一趟吧。啊，你不是要去长陵？不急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。执法司的人，宁可卿是来买卤牛肉，可惜这家铺子转了手，以后都不开了。情报司31人，包括少司手沈林在内，无一生还。就因为他们奉命调查那个姑娘，你就要了他们的命。姓宋的这么狠，未必是宋一人所为。你一，仙灵城禁止寻衅滋事，你这是知法犯法。我要向你发起挑战。不的。为什么？你太弱了。丫头，我们走。宁毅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还生气呢？他要杀你！想杀我的人多了去了，李白金、李白灵、韩约，多他一个。哎，怎么突然停了？撞疼你没？
这是对你胡思乱想的惩罚。你又知道我在胡思乱想？你看你眉头皱这么紧啊，一定觉得是因为你的家仇导致我树敌众多。哼，还有嘴巴，撅这么高，一看就在自责。我自幼孤苦一人，无亲无故，直到遇见你和学藏，才算有了家人。你我之间不分彼此，你的仇就是我的仇，所以不许纠结了。再有下次，我也要生气了。需要你会逞英雄。好啦，我该去长陵了。你真不随我一起？不去，我有爹留的剑藏，足够了。整整10天，不吃不喝不眠不休，就盯着那幅毫无意境的画。难不成柳十一真是个疯子？我认得你，蜀山小师叔宁毅。哦，你哪位？看我的佩剑还认不出，枪山王毅。枪山，我只知骆长生。你敢无视我？嘿！宁毅，你可敢与我一战？我以长期剑作赌。枪山若知道你拿长气剑做赌，还赌输了，会有什么下场？谁说我会输？好，那来比一场。东境来客与四谷切磋，只剩你我之间未出胜负。看你年纪小，我让你10招。这幅画不错。生生曼离开前也给了相同的评价。他说：“修者之路，逆命而行，要想得正大道，就要飞到星辰上，成为主宰命运的黄雀。”可我更喜欢这只螳螂。你觉得这是剑修的道？只要举起剑，就能所向披靡，无所畏惧？你说的好像有点道理，但这只是一幅画。我看不出逆命和剑道，只是单纯喜欢简单的东西。黄雀画得太复杂，螳螂却很简单。哈哈哈哈哈！你笑什么？这幅画我看了10天，很多人以为画里有大造化，但我师父把它从长陵带出时，只是一卷空白画纸。长陵画卷不能带出啊。这是守塔人送给柳石的。哼，所以你喜欢这幅画，是因为你画的。只有螳螂是我画的，师父喜欢华丽复杂的东西，所以有了那只黄雀。我和他不一样，我喜欢简单。宁毅，你可愿与我一起登顶，看看顶层风景？正有此意。
不是只有蛮神后裔才能登上长陵顶层，柳十一为什么在上面？因为守塔人默许了，为了成全他即将完成的本命剑心。用剑。月环。哈哈哈哈哈！想参悟我们的剑意，得先告诉我你修行的剑道。我不知我的剑道在何方，所以想把整座塔内的剑意都看一遍。进来嫌吃韭菜了，这么大口气。请前辈借我剑意。看过5幅画以上的天才，可是都死了。塔中造化与劫难共生。我们死去千百年，画上早就凝出死气，看得越多，吸收的死气也就越重。你想看完塔内79幅剑道画卷，出去就得买棺材。吾乃剑湖宫飘雪剑君。吾乃火炎剑君，阴阳剑君。宁毅疯了，他怎么敢收进成灵剑业？哎，这世间有他不敢做的事吗？小辈，还我龙藻！啊！曹怀师祖，当日宁毅取走剑气剑陵墓中的3把剑，其中之一就是曹怀师祖的龙藻。你也配参悟我的剑意？守塔人，你竟敢阻我！曹怀，我容你在塔中留画卷，为宗门谋福音，你却撕裂邪道，逆天而为。区区星君，也敢在本尊面前大放厥词！等我取回龙藻，再来收拾你！你竟然……宁毅，他的道可要再看。多谢前辈。曹怀的剑道以抢掠为主，与浩然正气背道而驰，我不需要。好。去吧，有人在上面等了你很久。守塔人很照顾你。大概像我这样不顾死气参悟画卷的人太少了。你要走徐藏的道？
我还没活够呢，才不走他那条一心求死的剑道。你吸收这么多死气，以后会有大麻烦。我身上的麻烦，从来只多不少。你要我上来，应该不只为看风景吧？徐藏是我的偶像。这句话我听了很多遍。不得不说，徐藏虽然恶劣轻狂，但确实是剑修的引路人。所以我要看你的剑道，担不担得起吸血种的身份。再来！他们两人的剑都有灵性。啊！我本以为你看守长陵已不是凡俗之人，但看到这张脸，你的心还是动了。她很美。老盟主将她交给我，是因为成为不朽需要巨大的灵灰和一个引子。这个女孩身上有她想要的东西。她很能忍，等正比果实成熟，要多久？要不了多久，她老了。她不该找你。佛门无人知我前世身份，但她知道，却不在意。我还是头回见到这么自负的人。借你一缕发，日后你会感谢我的。一剑双寒，阴阳无极。极剑一剑。你不过7境，血中竟流淌灵灰，这就是你悟出的本命剑心。岂至简单的一剑？万剑加身。这是剑圣裴明的刀。脱胎万剑，名为无惧，不是规矩，就是一道。胜负已分。宁毅，没想到宁毅竟能将万种剑意揉为一体。如今他还驱动不了太多剑气，只能将剑意寄于草叶清风。看来人族又要多出一位剑仙了。唉，那人还没来，该不会是死了吧？啊，是这里。啊？
裴明为你费尽心思，把你伪装的天衣无缝，难怪能躲过三司巡查。啊！什么人？接战！你的气息很熟悉，我见过你。哼，西境见过。那时你跟在宁毅身边，很不起眼。裴凡、裴灵素，我更喜欢后面的名字。你到底是谁？我从紫山来，紫山楚萧。啊，紫山山主。我听说了连清府邸的事，陆胜的符箓之道可碾压500年间的阵法大师。你就这么挂在小小的宁府里，有些暴殄天物了。隔音、玄气、屏息、防护，不错，有陆胜的3分样子。啊，你与陆胜老祖是朋友？算是吧。仙灵城很热闹，你不出去走走，就闷这儿擦叶子。我的身份不适合抛头露面。那你想不想有个新身份，可以让你出去看一看，走一走，遇到不愉快的事，只要自报山门就可以解决。啊？紫山一带只收1位弟子，我的弟子聂红灵死在了10年前。他被送回来时，神魂尽灭，只剩一脚一缺。紫山虽然钻研生死禁术，却没有令死人复生的逆天之法。徐藏一直不信红灵死了，直到亲眼看见他的墓碑，才放下执念。这是紫山的万年长青，可压制死气，延续寿元，是红灵送给徐藏的定情信物。如今看来，他已长出灵智，若再有些机缘，说不定可以腰身踏上修行之路。我听徐藏说过，紫山深处有不朽者长眠，若他醒来，满山的长青叶都会变成紫叶，这是真的吗？你若愿入我门下，自然会知晓。紫山的功法会让人变小吗？啊？你说是陆胜老祖的朋友，可陆胜老祖是几百年前的人，你看起来又像个小孩子。我以如今模样示人，只为防止被修仙盟发现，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这女童是死去的流民，我以神念入体，能短期为我所用。入紫山的事不急，你可以慢慢考虑。生死人我不行，瘦白骨却不在话下。若遇危难，捏碎玉佩，便算与紫山结了善缘。哦，这把燕归巢，配不上你。只要施展剑湖宫断剑之法，就算剑气，也可削铁如泥。这剑虽不是什么神兵利器，但跟了我很久，用着趁手。王毅先前要和我赌剑，我用长气陪你。那把剑就配得上我柳十一。仙灵城不太平，你没剑傍身，小心出事。打完也没个评价，这算是认可我这个戏谑的新主人了。有空去你家喝茶。他要走了，不准备见一面。见了也要分开，徒增烦恼和不舍，不如不见。吸收了这么多死气，你最好小心一点。楚萧前辈，鼻子挺灵。宁毅，死气若来，捏碎玉佩。
许久未见，楚姑娘还是这么暴躁。初代紫山主能悟出如此惊艳的法门，想来已触及到不朽者的门槛。哼，你可以大胆一点，去掉触及。若真有不朽，何不出来一剑？这里和我们没关系了。都是几百年的老怪物了，有什么话不好说，非要打打杀杀。我徒儿当初被困仙灵城，就在这个长林山下，为何你不出手保他？哎呀！什么情况？山顶谁在打架？动静这么大？山上有结界啊！什么都看不清。啊，好恐怖的灵呀！莫非是哪位大能？灵异，61呢？他身上怎么会有龟甲的气息？61先我一步离开，你没见到。可恶，他居然逃了！师弟何必与61一般见识？区区7境，不配师弟出剑。剑湖宫弟子讲究压境练剑，61实力远超7境，你要和他切磋，撑不过10个来回。你怕61，我可不。生生慢，你既与我师弟定下3日后一战，还望信守承诺，准时赴约。问，你之前不是要与我赌剑，缩头乌龟才会逃跑哦？哎，师弟，收谁？啊，听说你一直被叫小剑仙，是因为得了洛长生一句夸赞。这名头来的真简单，一个人动动嘴皮子，全天下就认了。胆敢看我救王毅！怎么就打起来了？枪山自知不敌生生慢，刻意将比剑延后，但现在被宁毅3言2语就激火了。若有人诋毁我，你当如何？当然是打的那人不敢再说。哼！哎，听说王毅拜入枪山时，头顶3花聚体，携大刀。洛长生之下，又出了这么个小剑仙。未来500年，江山必有一席之地了。天神剑，枪山火焰军的道，讲究阳刚威猛，形如龙，势如雷霆，可焚尽众生，谓之9天炎火。竟然偷袭我枪山剑道！我是在塔里正大光明的学。我将塔中吸收的剑意融入本命剑心，结合道一生万物之道，自创了这招无惧。你既是枪山弟子，落败于枪山剑意，也不算丢脸。我才不会说！
没用的。剑气迎行。好大一门造化！收了东境族长杀伐的黑莲，就不怕坏了枪山规矩？愿赌服输，长期归我了。师弟，师弟，宁毅，你竟敢！要是不服，可再来赌剑。听说枪山还剩3把神剑，你们有3次机会将长气赢回去。云烟谷的龙藻剑也在我这儿。你看他们心态多好，还笑得出来。啊！我们走。宁毅，你给我等着，枪山定不会善罢甘休。听闻水月前辈一直想观摩枪山剑道，在此奉上长气剑，以表心意。多谢。宁一，功夫间那一战，你修为不够，我道心不稳，算不得输。龙藻剑是云烟谷千年门面，待时机成熟，我会向你讨回。公平一战，我等你。先前我师兄与你说的是如何？回去详谈。阁下身上好像有我龟福山的龟甲，可否交出储物法器，一证清白？龟甲？难道是吴志远给我那块？啊！你身上好像也有我蜀山重宝，不如也拿出来，让大家瞧瞧。唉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林寻不会善罢甘休。没事，你们还有事谈，我先走。你，我无意参与四股纷争，但落日国有任何需求，可派人来知会一声。他的实力已经今非昔比了。恭喜哥哥武道成功！我做了好多菜，快来！哇！门口的道宗弟子，让他们回去了。现在也没人来找麻烦，天天待门口站着多累呀。这个，哎，礼物给我的吗？装了什么呀？碎银做的簪子玉花。哦，我还给你订了几套新衣裳，过几天会送上门。哇！谢谢哥。
以后也不知道要祸害多少人。啊？我才不祸害别人，就祸害你。小丫头，哼！好了，快吃饭。哥。嗯。虽然我不喜欢仙灵城，不喜欢你每次出门都带着伤回来，但我喜欢现在，真的好喜欢。因为给你买了礼物。这也算一部分啦。啊，关键还是能像现在这样坐一起吃饭。你现在都好忙，啊？之后不出门了，我从长林中得到的众多建议，还得精心参悟，融会贯通。我替你护法，保证没人打扰。这些剑意蕴藏的死气，会让你遭遇大劫。哼，修行本就是逆天而行，走往不朽的路上，哪里不是大劫？你倒看得开。哼，先不说这个了，前辈，我之前与王毅一战，发现能操控这些剑意，万物可生一。如果将全部剑意融合，会不会诞生新的剑意？贪多嚼不烂。这5道剑意对应5行，如果你能融合，可提炼出最精髓极致的剑意。莫要操之过急。当初我能融合5道剑意时，易入星君。你现在就成了？有点难，但尚在掌控。你入长林能有此收获，很值。前辈，我要将池中剑意全部融合。你高兴就好。白骨平原，他到底想告诉我什么？或许还有救！救救我们！救救你自己！不能死！执剑者！执剑者，是我吗？丫头在为我拔出死气。死气这么严重，是因为我抽出池中剑意失了压制吗？前辈。这是死气入心脉之症，哥，啊！是。哎呀！